就在2026年1月下旬，北京爆出一则震撼消息，中共军队的2号人物，中央军委副主席张又侠被突然宣布调查落马，据传他的家人也一同被带走调查。这个消息瞬间引发海内外哗然，因为张又侠并非普通将领，而是习近平多年来最亲信的铁杆兄弟之一，更是军中资历最深、实战经验最丰富的上将。一位位高权重的军委副主席竟然被抓，这在中共体制内可谓石破天惊。不少观察人士第一反应就是，北京高层是否正在上演一场惊心动魄的权力斗争，是否出现了传闻中的政变未遂。事实上，关于张又侠出事的传闻，在官方公告前几天就已经在网络上流传开来，一时间各种小道消息满天飞。有人说他涉及严重贪腐被拿下，有人则认为更大的内幕是军中发生了兵变政变。更令人瞠目的是，美国前国防情报局局长福林将军都在社交媒体上关注此事。他转发消息称，突发，中共内部似乎发生类似政变的巨大动荡，种种迹象让张又侠被抓不再只是反腐个案，而像是北京高层博弈撕裂的一角，一场暗流汹涌的现实版权力的游戏正在上演，而且似乎进入了最血腥残酷的终章。张又侠之所以位置特殊，除了他军阶仅次于习近平之外，还因为他的背景和习家渊源颇深。据悉，习近平的父辈与张家交情匪浅，因此习对张又侠一直十分信任，把持军权也倚重于他。然而如今连这样最核心、最亲近的自己人都遭到整肃，意味着中南海内斗已经杀红眼，六亲不认。在20届中央军委7名委员中，如今除习近平本人外，仅剩下张生民一人还完好无恙。短短数月内，2任军委副主席接连落马，多名将领被查，军中2大派系几乎同归于尽。如此大规模的清洗，已远非普通反腐可解释，而更像是一系列未被公开的惊险巨变，正在权力深处酝酿着。更耐人寻味的是，网上热议中有人提到了一个名字，帕克。有评论写道，帕克几周前预言说，中国有个将军政变失败被抓，看来是天数啊。一语成谶，这条消息让许多人惊呼，难道真有预言提前点破了张又侠的命运？这位神秘的帕克是谁？他到底说了什么？事实上，帕克指的是英国知名的预言家克雷格·汉密尔顿。帕克，他被誉为现代诺查丹马斯，曾经多次命中国际大事，包括美国前总统川普当选、英国脱欧、公主戴安娜之死，甚至全球新冠疫情等，都被他的预见言中。这一次，帕克将目光投向了东方，在去年年底发布了对2026年的预言，其中就明确提到，中国将发生一起由内部发动、带有军事性质的政变，军队内部会爆发激烈对抗，并将导致共产主义体制在中国的彻底终结。现在看来，张又侠被捕事件正应验了预言的开头，一场惊险的军中兵变似乎真的发生，且以将军落败告终。帕克预言张又侠政变被抓的神准，令很多人开始重新审视他对2026年的整体预测。因为在帕克的蓝图中，这起将军落马事件只是大戏开场，后面还有更大的剧情发展。帕克警告说，2026年将是清算之年，许多长久隐瞒的真相和谎言都会被揭露，大批贪腐与阴谋将浮出水面。尤其在中国农历新年之后，也就是2月开始，传统干支纪年进入丙午年，火马年，民间一直流传逢火，马年不太平。而帕克也感受到2月以后，中国将迎来种种灾难与巨变。他直言，这与许多中国预言中对赤马年的凶险描述不谋而合。最令人屏息以待的是帕克对台海局势的预言。他指出，在今年3月前后，台湾海峡可能发生一起意外，军事碰撞可能是2架军机在空中意外相撞，或是2艘潜艇在水下发生碰撞。这桩意外事件会成为点燃台海紧张局势的导火索，局势将急剧升温。中国大陆方面可能借此对台湾采取行动，而美日等国也可能被卷入冲突。帕克形容这事件将使台海陷入自古未有的危机边缘。然而，
出乎很多人意料的是，帕克并不认为这场冲突会以台湾被吞并告终。相反，他强调台湾不会被中国征服，真正走向崩溃的将会是中共政权本身。在帕克的远见中，台海冲突如同一面镜子，照出的是中国内部的脆弱。中国将因这场冲突遭受严重的经济重创和社会动荡。一方面，对外战事拖累经济，国际制裁与资本外流令中国经济雪上加霜；另一方面，战争挫败打击了中共高层的权威，军中早已潜伏的不满情绪可能再度爆发。帕克预言，习近平的权力将受到前所未有的挑战，他甚至可能被迫退出权力核心。随着局势失控，中共集权统治将走向瓦解。帕克用了一个生动的比喻，中共政权的崩溃将如同冰川式崩塌，起初出现一道道裂缝，随后突然整体坍塌，且不可逆转。更令人惊叹的是，帕克进一步预见了一幅中国未来的蓝图。中共垮台后的中国可能四分五裂，分裂成许多较小的国家或自治区，最终形成类似欧盟那样的邦联体制。届时，中国各地区将实行更民主的制度，边境开放，人们能够自由往来和贸易。这听起来仿佛天方夜谭，但帕克信心十足地表示，2026年将是中共崩解的关键转折点。对于长期被集权统治桎梏的中国人民来说，或许黎明前的黑暗已经降临，黑暗之后迎来的将是曙光。当然，帕克的预言再精彩，也毕竟只是预言。我们不得不问，真的会有如此戏剧性的剧本在现实上演吗？一位将军落马，似乎印证了开头，但随后的台海风暴与政权崩解是否会如期而至？帕克的支持者认为他的预言一再应验，这次也许不会例外。也有人质疑这过于乐观，毕竟中共势力依然强大，不可能瞬间土崩瓦解。正当人们将信将疑之际，来自另一个国家的神秘预言也开始发酵，而且同样指向了3个月内台海开战的惊人结论。这位预言家就是最近在亚洲爆红的泰国女神算普莱。3个月内，中国与台湾将开战。当泰国占卜师普莱 Play 在节目中抛出这句惊人的断言时，所有观众都屏住了呼吸。普莱是一位年轻的泰国女预言家，近年因多次命中重大事件而声名大噪。最出名的是她提前预言了2025年缅甸将发生强烈地震，结果那年果然缅甸遭遇罕见大地震，令她一夜之间成为家喻户晓的神准预言家。如今，普莱将目光投向了2026年，她的预测更是让人背脊发凉。今年上半年将极度凶险，火灾、水灾、战争可能交错上演。而在众多警示中，最引人注目的就是他点名3个月内 C 国和 T 国会爆发战争，也就是暗指中国与台湾可能在最近3个月内开打。普莱强调2026年的第一季将是关键，他在占卜中看见有许多大事将在年初连环爆发，且彼此影响，直接牵动着全球政局和地缘局势。他甚至反复强调头3个月非常关键，很多事情会同时爆出，听上去仿佛是一场无法阻挡的连环灾难。在这短短数月的高风险期内，台海无疑是最大火药库之一。普莱没有详述战争如何引发，但他语气笃定地预言冲突几乎无可避免，而且极可能就是在未来数周至1-2月内突然爆发。这个时间点恰好与帕克所说的3月敏感期高度吻合。两位素不相识的预言家不约而同将世界末日般的剧情安排在了相近的时间窗口，难道真是冥冥中自有安排？除了直接的战争警告，普莱还透露了一些耐人寻味的线索。他在节目中神秘地提到，今年上半年千万别去某些地方旅游，并只给出了3个英文字母提示 HJT， 这让观众陷入疯狂猜测 HJT 究竟代表哪3个地点。许多人第一反应联想到亚洲的高旅游热度地区， H 可能是 Hong Kong 香港， J 是 Japan 日本， T 则是 Taiwan 台湾。理由也很直观，这3地航班密集，人潮众多，且今年局势敏感，若真有战争或恐怖事件，这些地方最让人担心。果不其然，香港、日本、台湾正好对应中国内部动荡。香港靠近中国南部，美日涉入，
日本卷入台海，以及战争主角台湾本身。如果普莱的暗示没错，那他实在是委婉地说出了别靠近战争将临的区域这一层意思。虽然也有人辩称 HJT 未必指国家，可能是某些航空枢纽城市的缩写，但无论如何，这个离奇的 HJT 警告已在网上引发恐慌讨论。许多人决定今年暂缓赴港，日台的旅行计划只为求个心安。更骇人的是，普莱的预言并不仅限于战争，在他眼中，战争甚至不是2026年最可怕的灾祸。他直言，今年全球还可能出现比战争更令人生畏的东西——瘟疫。普莱形容他在灵视中看到了一种前所未见的全新病毒，它结合了古老病毒的特性与人为实验的产物，传染性极强，绝非自然产生。他说这场疫病将以2026年为开端，其本质是一场隐形战争，因为它其实源自实验室泄漏，这让人不寒而栗。难道我们将面临新一波人为灾难？更糟的是，普莱预计疫情高峰不会在今年，而是2028年至2030年才真正爆发。换言之，2026年只是序幕，未来几年人类或将深陷一场比新冠更恐怖的大瘟疫。他甚至说，他从冥冥中感受到死神传来的讯息，画面中死人之多，如秋天落叶纷飞。这样的描述让所有听者头皮发麻。毫无疑问，普莱为我们勾勒的是一幅战争与瘟疫交织的世界末日画面。今年开始，人类或将同时面临热战与生化浩劫的双重威胁。此时此刻，我们不禁联想，如果帕克的预言像一出戏的剧本，那普莱提供的则仿佛是幕间穿插的次要情节。瘟疫横行让世界更混乱，战争更难收场。事实上，战争伴随瘟疫的景象在历史上也并非罕见，很多预言家都曾提及。耐人寻味的是，普莱特别点出疫情源头涉及亚洲的某实验室以及俄罗斯境内。亚洲实验室是否影射某大国的生物研究？俄罗斯此时则正在乌克兰战场鏖战，会不会有意外的生物灾难牵扯进来？一切不得而知。但普莱所说的隐形战争非常契合近期的阴谋论焦点。有人担心大国之间会不会释放新病毒作为非常规武器。如果台海战争爆发，国际对峙白热化，这种骇人情节恐怕也不能完全排除。当然，冷静下来分析，普莱的这些预言目前都还停留在警示阶段。正如一些理性的网友所说，预言毕竟不是正式预报，听听可以，别过度恐慌。但宁可信其有，不可信其无。提早做好准备总不是坏事。泰国文化里也相信，提前示警并加强防范，或许反而能让坏事不发生。所以普莱才苦口婆心提醒大家，多备应急物资、粮食，未雨绸缪。对于我们普通人而言，面对如此骇人的预言，最好的心态莫过于居安思危，希望战争与瘟疫都不要降临。但我们也要有最坏的心理预期。如果今年真如预言般多灾多难，我们该如何自处？历史车轮将把世界带向何方？也许我们还可以从更多预言家的视角去窥探端倪。谈到预言，怎能不提那位传奇的盲眼龙婆巴巴万加？这位保加利亚的盲眼老奶奶虽然已在1996年离世，却因生前留下的一系列惊人预言而在全球家喻户晓。据传她的预言准确率高达80%以上，增神准命中911恐怖攻击、新冠病毒爆发、英国脱欧等等重大事件。对许多人而言，万加已成为末日预言的象征人物。如今，每当新年将临，世人总会好奇去翻找龙婆今年说了什么。随着2026年的到来，网络上也疯传着据称是万加对今年的5大预言，其中最引人关注的正是他直接点名台湾将面临严峻的地缘政治危机。根据媒体整理，万加对2026年的预言涵盖了天灾、人祸和科技异变等5个方面。首先是天灾方面，他预见极端气候将影响全球 8% 的地区，并出现毁灭性的地震与火山爆发。然而，更可怕的是，政权转移的预言万加提到，一场跨越多个大陆的大规模战争将在2026年爆发，这被广泛解读为第3次世界大战的前兆。他具体描述了这场战争涉及俄罗斯与美国的直接对抗，
甚至说普京政权可能瓦解并出现新的领导人。更让亚太地区人心惶惶的是，万家明确提到中国将接管台湾。这句话意味着什么？不言而喻，很可能一场东亚战争导致台湾被中国攻占。结合前面说的世界大战背景，推测是中国趁美俄在欧洲开战之际对台湾下手，最终占领台湾。如果真如此，那将是对全球和平秩序的颠覆性变局。除了战争，万家还预言人工智能 AI 在2026年会发生失控，甚至人类将在同年11月迎来与外星智慧生命的首次接触。他声称会有一艘巨大的外星飞船进入地球大气层，全人类都将看见。届时我们将确定不明飞行物的存在，人类社会可能因此陷入恐慌或陷入新的思辨，这是救赎还是入侵？当然，这些听起来更加天方夜谭了，不少人将之视为预言式的象征，未必真有飞碟降临。但对于战争与灾难部分，万家的预言却让许多人深感不安。毕竟他之前多次命中注定，这次预言第3次世界大战，还特别点到台湾、俄罗斯、美国，让人无法掉以轻心。那么，如果万家所见是真的，2026年可能发生怎样的局面？想象一下，或许因为某个导火索，无论是中东、东欧或亚洲，世界2大强权美俄终于爆发直接军事冲突。同一时刻，中共觉得美军无暇东顾，对台湾发动攻击，引发东亚战争。日本、韩国甚至更多国家被卷入战火，全球战争横扫多个大陆。普京政权在战火中垮台，俄国出现新领导，而习近平则趁机收复台湾，实现其政治野心。世界格局因此巨变，中共势力大涨，美国和盟友元气大伤，这几乎就是许多西方人心目中最可怕的剧本。然而，我们也注意到，万家的预言是一种可能性，未必注定发生。例如，他曾预言2021年会有外星生物来访地球，结果并没有发生，或者说，即便发生了，我们也不知情。同样，对于2026这场战争，现在也只是个阴影，是否成真仍待观察。值得一提的是，万家并非唯一预言世界大战可能在2026年前后爆发的人，有些现代的占星师和预言家也提出类似警告。比如，有西方末日预言家称发现7艘军舰的异象，暗示未来大洋上将爆发致命海战。还有人指出，火马年通常在东亚被视为多灾之年。60年前上一个火马年1966年适逢文化大革命，天下大乱。60年后循环到2026年，是否又将风波再起？种种传说汇集起来，更给今年蒙上一层宿命论的色彩。面对这样诡谲不安的局势，人们不禁要问，这一切真的是上天早有安排？我们是否正按着某种剧本在走向不可避免的结局？聊完现代预言，不妨把目光转向历史上最负盛名的先知16世纪法国的诺查丹马斯。这位预言诗人在400多年前铸就的百诗集，暧昧隐晦却奇异地预示了后世许多事件。人们常说他预言了911、恐袭和新冠疫情等，虽然是事后穿凿，但也反映出诗句的确切和现实。随着年份来到诺查丹，马斯从未明示却暗藏玄机的2026年，许多研究者开始重新审视他诗集中与26有关的篇章。惊人的是，他在百诗集第7卷第26首诗中提到了致命海战7艘船的场景。专家解读，这极可能隐喻着在海上爆发的军事冲突，而诗中所指的7艘船很可能象征南海及周边海域拥有主权争议的7个政权。一一对应下来，他们正是中国大陆、台湾、越南、马来西亚、汶莱、印尼、菲律宾7方势力。南海之争近年剑拔弩张，倘若未来擦枪走火，牵涉的确实是这7方。诺查丹马斯数百年前就写下蒋帆船围绕7艘船引爆致命战争的诗句，让人不寒而栗。这和当下台海、南海危局何其相似。诺查丹马斯诗中还有几处编号为26的段落也被翻出细细琢磨。其中有一首第1世纪第26首写道，伟大之人将在白昼被雷霆击倒，
这被一些人解读为会有重要的政治领袖在光天化日之下突然遭遇不测，不是被暗杀，便是政权骤然垮台，好比半空一道霹雳击倒巨人。联想到当前局势，谁可能是那个白昼被雷击的伟人？是久居高位的独裁者吗？还是哪国掌权者？难道映射的正是上述预言中提到的普京或习近平？或者两者皆是，各自在东西方舞台谢幕，诗句语言不详，但留给世人无限联想空间。同一首诗中还出现蜂群的意象，阴谋论者将蜂群比作狂热的群众或集权意识形态的扩张。蜂拥而至的蜜蜂令人联想到遍布全球的极端主义，或者某种具有群体思维的政治狂热。在当代，这或许可指极左或极右思潮的蔓延，也可能典喻中共在全球扩张影响力。因为蜜蜂象征黄色帝国，中共常被反贼称为赤色蜂群吗？虽是戏言，但不妨一提。当然，这些都只是现代人的附会。然而诺查丹马斯反复提及战争、天灾、暴政的景象，本身就折射了人类对未来的不安。值得注意的是，诺氏的预言诗总给人留有余地，他从未把年份明确写出，而是以诸如第 X 世纪第 X 首的编号及模糊的天象日期来引指时间。2026年被众人热议，只是因尾将26号诗对应到年份。实际上，预言诗句虽无法作为确切的未来指南，但其对战争、天灾与政治动荡的描述，恰投射当代人对地缘政治的焦虑。换言之，预言的实现与否，有时也是我们人类自己集体焦虑的写照。你相信会乱，可能就真的朝乱的方向努力了。把诺查丹马斯的预言与前面帕克、普莱、万家几位对照，我们发现一件有意思的事：几个不同时代、不同文化的预言，竟隐约描绘出相近的图景。诺是说七国征战，万家说世界大战、美俄决战、台湾沦陷，帕克说台海撞击引发冲突，中共崩解，普莱说3个月内开战，大灾将起。虽然细节各异，但共同点都是2026年前后，台海东亚为舞台的巨变，只不过在结局上出现两种截然不同的走向。一种如万家部分解读诺氏者，看来对中共有利，趁乱夺台成为赢家；另一种如帕克，则对中共不利，发动战端，反使自身垮台。那究竟哪种未来才会成真？或者两者皆不？预言并非命运的铁律，人类的选择和行动仍然可以改变走向。正如有人指出，预言揭示危机，也是为了让人警醒，从而避免最坏的结果。有意思的是，据说连中南海的当权者都对预言深信不疑。中共表面宣称唯物论不信神鬼，但毛泽东、江泽民乃至习近平私下里都对某些预言忌惮3分。一个广为流传的故事是，唐代预言奇书《推背图》第46项预示，一位申代公的军人将推翻当今帝王。习近平据传对此坐立不安，因为解读者认为代公军人指姓名中含有公字偏旁的人。最早他疑心火箭军箭必有功有异心，于是大肆清洗，导致火箭军将领去年几乎全军覆没。接着他又把怀疑目光投向了张幼霞，因为张字本就有公字，霞字右半边形似夹弓，一种强弩，更隐含建功之意。难道这就是张幼霞悲剧命运的一个原因？习近平宁可信其有，先下手为强，逮捕了被预言暗示的代公者，以绝后患。但是推背图的奥妙在于多解性，有人大胆提出另一种解读，申代公的军人其实指的正是习近平自己，因为繁体的习字上方是羽毛，像两张背对背的弓，还带剑，下方是个白字，恰应了诗句，只言我是白头翁。这位解读者认为，上天或许派习近平来扮演终结中共的角色，习近平将亲手毁掉共产党，只不过他有不同方式的选择。若这样看，张幼霞也好，别的将军也罢，都只是棋子。习近平的每一步抉择，其实都是在引领中共走向某种宿命。无论他试图阻止预言，还是不经意促成预言，最终都逃不出天意的网。宿命论也许过于悲观，但历史经验告诉我们，
一个集权王朝在末期往往伴随疯狂和荒诞，内斗、自残、对外挑衅、天灾人祸，仿佛所有黑天鹅事件一起飞出。清朝晚期如此，苏联解体前也有类似征兆，现在的中共是不是也走到了这一步？今年开年以来，六中全会爆冷门，军头接连落马，高层行踪诡秘，中国经济持续探底，社会怨气沸腾，再加上国际上美中对抗加剧，台海风云诡谲，种种乱象交织，让人不禁联想到预言中描绘的末日景象。或许正因如此，我们才这么关注那些预言，希望从中找出一丝线索。然而，预言的意义不仅在于准确，更在于给我们提醒和省思。如果未来真如某些预言所示，我们是否有应对之策？而如果预言没有成真，我们是不是反而应该庆幸人类避免了一劫？对台湾而言，今年无疑是命运多舛的一年。最佳情况拨云见日，化险为夷；最坏状况不只要经受战火考验，甚至可能面临亡国危机。作为生活在这片土地上的人，我们唯有本着备战而不求战的态度，努力壮大自身，团结盟友，才能在风雨来袭时立于不败之地。预言让我们看见最坏的可能，但也让我们有机会提前调整方向，避免悲剧。回首古今，中外预言浩如烟海，真伪难辨。但当帕克、普莱、万加、诺查丹马斯这些互不相干的人都把危险的红线指向了当下的台海时，我们不能不心生警惕。也许真的有某种神秘的剧本正在背后编排着历史进程，也许只是人类集体潜意识的投射。然而无论如何，2026年的钟声已经敲响，一场看不见硝烟的较量或许早已打响。接下来的日子，我们每一个人都是这出历史大戏的见证者，甚至是参与者。我们能做的就是保持清醒与良知，在黑暗中守护心中的那点光亮。最后，不妨以一种超然的视角来审视，如果把历史比作一场游戏，预言者们仿佛剧透了大结局的一角，但真正书写结局的终究是人自己。也许多场风暴在所难免，但正如冰川崩塌前往往最寒冷黑暗，黎明前夜往往星光稀薄，风暴过后是新的天空，黑夜尽头有旭日初升。让我们怀抱希望，静待命运揭晓的时刻。同时也愿这些预言最终被证明只是虚惊，那或许是人类今年能迎来的最幸福结局了。战争也好，瘟疫也罢，都请远离我们热爱的世界吧，让未来的史书记录下2026年人类在悬崖边缘及时止步的一刻。希望终究战胜恐惧，理智终究战胜疯狂，让预言只是预言，让命运掌握在我们自己手中。今天我们来聊聊2026年东亚可能出现的大震荡。为什么许多人都说台湾将成为全球焦点？这源自近期甚嚣尘上的一些预言。其中最引人注目的是英国预言家帕克的说法很明确，他直指台海在2026年前后会出现重大军事冲突。但令人惊讶的是，他也强调台湾最终会是安全的。2026年最新的预言讯息已经曝光，内容可谓震撼人心。难道真的如预言所言，中共政权将迎来终局？今天就让我们深入探讨这些预言与现实迹象，看看2026年的东亚究竟会发生什么大事。首先，我们需要了解台海局势为何会成为预言焦点。过去几年，台海紧张情势不断升温，各种军事动作此起彼伏。美国前印太司令戴维森早在2021年就警告，中共可能在2027年前具备犯台能力，而2025年更被不少军事专家点名为风险高点，有人担心中共可能会在那一年伺机动武。然而，真正让台湾成为全球焦点的是地缘政治格局的巨变。俄乌战争爆发后，国际社会更加关注台海，一旦台海有事，不仅决定两岸命运，更将深刻影响21世纪的国际秩序。正因此，各种预测和传言都围绕着未来几年台海是否爆发战端，而帕克的预言正是众多声音中分外引人瞩目的一个。帕克何许人也？他是一位英国的知名通灵预言家，据称过去曾精准预测川普当选美国总统、新冠疫情全球大流行等事件，因此被一些媒体称为新神鬼先知。
当然，预言这种事情从来都饱受争议，但帕克的言论仍然吸引了许多人注意，尤其当他谈到东亚和中国时，他的描述细致而惊人。在帕克看来，2026年将是极其关键且充满灾难性的一年，许多重大事件会在这一年集中爆发。我们先从台海军事冲突的预言开始说起。帕克早在2024年初的一次直播中就透露，他看见台湾周边的某个外围岛屿上会出现刀光剑影。他当时形容，就像有人宣布我们夺取了你的一座岛屿那样的场景。这暗示着什么？很可能是中共对台湾控制的外岛发起了某种袭击或登陆行动。台湾有一些外围岛屿，比如位于南海的东沙群岛，或是靠近中国大陆沿岸的金门、马祖等离岛，一直被视为可能的冲突热点。帕克的预感让人联想到，中共也许会冒险夺取其中一个岛屿，以测试台湾和国际社会的反应。更令人细思极恐的是，帕克提到了引发冲突的可能导火索。他说他感觉到可能会有一次意外碰撞事件，一开始或许是飞机在空中相撞，或者潜艇在海中碰撞，甚至两者都有。这种说法并非凭空乱想，因为近年来台海周边已经发生多起惊险的擦枪走火边缘事件，例如中共军机多次危险贴近美军侦察机或台湾军机，有时仅几公尺之差擦身而过。中共军舰也曾在公海上对美军舰做出高速逼近、逼迫改道的动作。每一次惊险画面曝光，都让人捏一把冷汗。一旦任何一方计算错误发生擦撞坠毁，后果难以想象。帕克正是担心，终有一次这种近距离测试会出意外。试想，如果某架战机在台湾周边领空被撞下来，或者某艘潜艇在台海擦撞沉没，相关各方会不会误判为攻击行为？届时怒火上冲之下，冲突就可能一触即发。帕克甚至将这种场景类比为第3次世界大战的导火索，有媒体标题将他的警告形容为台湾将爆发恐怖空难，成为3战导火线。虽然这表述耸人听闻，但仔细想想也非毫无根据。一场偶发事故如果发生在敏感的台海前线，完全可能点燃大国间的战火。然而，在描述这可怕的冲突景象时，帕克也同时给出一个出人意料的结果：台湾将安然无恙，最终是安全的。也就是说，即便台海发生军事冲突，最终局势的走向对台湾有利，台湾并不会被中共征服。帕克为什么这么认为？他进一步解释了他所看见的画面。当新的台湾领导人面对挑衅时，他将立场坚定，极为强硬，绝不退让。我们知道，2024年台湾举行总统大选，现任副总统赖清德胜出，将于2024年5月就任总统。赖清德在中共眼中被贴上台独工作者的标签，因此北京当局对他尤其敌视。如果他上任后，中共果真在外岛挑衅，赖清德预料会采取强硬态度，不会因威胁而改变捍卫主权的立场。帕克的预言还提及了国际反应，这点同样耐人寻味。他表示，台湾在危机时将获得日本、澳大利亚等国家的合作与支持。注意，他用的是合作与支持，而非明确说出军事同盟。这似乎暗示着，即便没有正式的共同防御条约，在重大冲突发生时，日本和澳洲也会以各种方式介入，站在台湾一边。帕克形容，他看到台湾最终拥有非常先进的空防技术，且这些技术来自与日本的共享合作。这可能意味着日本向台湾提供尖端的防空雷达、飞弹拦截系统等军事技术，但形式上可能不是直接军援，而是以技术交流合作的名义。不仅如此，他还提到其他国家也会卷入，特别是澳大利亚。他看到澳洲在该地区派遣了军舰，这一幕让人仿佛置身未来的战场。美日澳等印太盟友组成防线，共同阻止中共武力改变现状。帕克甚至对时间节点也做出推测，他觉得这种局面可能会在2024年前后开始发生。当然，2024年已经过去，台海虽然风高浪急，但尚未爆发战事。如果往后推算，2025年、2026年依然是危机潜伏的高峰期。事实上，美军将领和智库也多次推演过相似情境。例如，
有说法认为2025年中共可能突袭东沙岛，或者2026年在台海挑起有限冲突，以测试美国的决心。这和帕克的预言不谋而合。尤其值得注意的是帕克对国际领导力的看法。他直言当前自由民主世界缺乏强有力的领袖，他几乎数不出几个能让人真正信任，并有勇气带领世界走出困境或与强硬对手谈判斡旋的西方领导人。这番话或许是在影射当时美国政府和其他西方国家的现任领导者。在帕克看来，美国现任政府对中共威胁的认识不够深，或者假装看不见。相较之下，日本和澳洲反而有更强的警觉心。美国长期奉行对台湾的战略模糊政策，态度有时摇摆不定，但是日本却清楚地认知到，台湾有事就是日本有事。澳洲也明白，第一岛链一旦失守，自身难保，所以帕克才会预见日本和澳洲将更加积极地参与防卫台湾。这番分析其实和现实趋势颇为契合。日本近年大幅增加国防预算，部署长程飞弹，防卫离岛，调整安保政策，为台海紧急事态做准备。澳大利亚则与美英组成 AUKUS 联盟，要取得核动力潜艇技术，并计划增购美国高超音速武器，显示出防范中共扩张的决心。澳洲战略界有人警告，战争可能在3年内到来，将当初官方预估的10年内无战事大幅提前。原因很简单，澳洲人切身感受过中共的经济胁迫与渗透，早已心生警惕。他们担心美国未必可靠，所以必须和志同道合的亚洲伙伴加强合作。帕克预言中，日本和澳洲一道出手保卫台湾的场景，正是这种国际现实心态的反应。如果台海本来只是两岸冲突，一旦演变成多国介入，那确实会上升为亚太乃至全球焦点。试想一下，若日本提供技术，美国提供武器与情报，澳洲派出舰艇，甚至印度等国也施以援手，那么中共将面临一个庞大的国际联盟防线。这样的军事冲突不仅决定台湾存亡，也决定整个东亚力量格局的未来走向。难怪被形容为影响全球秩序的试金石。谈完军事方面，我们再看看帕克对中国内部局势的惊人预言，这一部分才真正让台湾乃至全世界投以震惊的目光。帕克明确指出，他认为2026年标志着中国共产党统治的终结之时。换句话说，他看到中共政权在那一年会发生翻天覆地的变化，甚至倒台。这可是一个石破天惊的预言。要知道，中共执政70余年，其统治看似稳固，尽管近年经历经济下行、防疫风波等挑战，但任何预测中共垮台的说法依然显得大胆。然而帕克言之凿凿，并给出了他看见的多重迹象，描绘了中共可能走向末日的剧本。首先是经济问题，帕克表示，中国经济的隐患正在迅速累积，2026年恐怕会成为这些问题全面爆发、引爆危机的一年。他提到了几项关键症状，包括工人被拖欠工资，制造业和地方财政陷入困境，债券违约频传，资金冻结现象蔓延，整个金融系统开始出现裂缝，房地产市场进一步恶化，原本就摇摇欲坠的楼市泡沫终于破裂。这些听上去几乎像经济灾难片的情节，然而我们回顾现实，会发现帕克所言非虚。2023年以来，中国经济增速放缓明显，青年失业率攀升到前所未见的高位，官方甚至停止发布相关数据，以免引发恐慌。多家大型房地产开发商相继暴雷，恒大地产、碧桂园等巨头债务违约，烂尾楼问题导致许多买房者断供抗议，地方政府财政捉襟见肘，甚至传出部分地区公务员减薪、教师讨薪的消息。还有理财产品暴雷、银行挤兑等金融风险苗头，让金融系统开始出现裂痕。帕克提到的每一项经济乱象，其实都已在酝酿，只是尚未全面爆开。在他的预言中，2026年前后，这一连串经济脓疮将被揭开，中国多年累积的结构性债务和泡沫被迫曝光。当经济陷入乱局，失业潮来袭，金融风暴迸发，帕克强调，一旦中共失去对经济的掌控力，其执政合法性将动摇。这其实很好理解，中共长期以经济增长作为合法性基础，向人民宣称，只有我们能带来繁荣。如果经济崩盘，
老百姓饭碗不保，对执政者的不满就会直线上升。在中国那种体制下，经济不稳很容易迅速转变为社会动荡和政治危机。帕克紧接着预见，中共的政治环境也会在2026年发生巨变，他甚至用了翻天覆地一词，暗示变化之大超乎想象。他明确表示自己认为2026年就是中共终结之时。他具体提到了几个让人瞠目的细节。首先，中共常年在全球布局的影响力网络会在这一年陆续被曝光。帕克举例说，可能指的是英国方面近期揭露出多起中共渗透政界的丑闻。未来我们将看到更多跨国丑闻被揭露，涉及中共以金钱收买政治人物、渗透西方大学体系等等。他甚至提到西方社会中流行的某些觉醒运动，也就是所谓的政治正确议程，背后可能夹杂着来自中国与俄罗斯的资金在推波助澜，目的在于削弱西方社会的凝聚力。这些指控听起来像惊悚小说，但事实上西方情报和媒体近年也揭露了许多中共对外渗透的细节，包括金钱游说、文化统战、情报收集等等。帕克认为2026年前后可能会出现一次大规模的资料外泄或系统性揭露事件，公诸于世，中共输出影响力的证据。当这些黑幕被撕开后，国际上对中共的态度将更趋强硬，中共多年苦心经营的全球关系网将四面漏风。而在中国国内，帕克预见的画面更是戏剧性。他说，习近平的健康和政治权威都将在2026年明显衰退，到了2027年可能已经下台，这几乎在预告习时代的终结。帕克甚至描述了一个令人震惊的细节，习近平将经历一次大型且备受争议的器官移植手术，他推测可能是肾脏移植，并暗示器官来源可能涉及死刑犯，从而引发巨大的舆论震荡。如果真有这样的事发生，其冲击可想而知。一方面，最高领导人重病需要换肾本，就足以引发权力真空的恐慌。另一方面，非法器官来源的丑闻将成为政治核弹，彻底击毁中共自诩的伪光正形象。值得一提的是，坊间确实长期有习近平健康不佳的传闻，有时他露面走路姿势异样，或久未公开现身，都引发外界猜测。如果帕克所言成真，那意味着习近平可能已无法稳坐权力宝座。更惊险的还在后头，帕克预言同一时期，中国将有一名军方或安全系统的高层人物突然失踪，随后被宣布在诡异情况下死亡。外界将普遍猜测这是一次未遂政变的结果，也就是说，那名高官可能企图发动政变但失败，被清除。这个情节可谓高潮迭起，仿佛政坛惊悚片。然而在对照现实，我们发现中共高层内斗的迹象早已存在。2023年就发生过几桩离奇的人事事件，国防部长李尚福和外交部长秦刚先后失踪，最终被免职。期间官方没有公开交代原因，引发无数阴谋论。虽然事后当局声称涉及腐败或作风问题，但很多分析认为背后牵扯习近平整肃异己、党内权斗。因此未来1-2年会不会有更大的风波，帕克认为答案是肯定的。在他看见的画面里，党内派系撕裂，权力斗争在2026年将加剧到极致，甚至引发一场足以动摇政权的大震荡。尤其围绕习近平的病情和接班问题，党内会进行大规模的信息封锁和政治掩饰，各派暗中角力，你死我活。或许有人会铤而走险，试图抢班夺权。就在权斗暗流涌动之时，帕克还预言2026年前后，中国会发生一场带有天命崩裂意味的重大灾难。他举例说，可能是铁路与轨道交通系统发生严重坍塌事故，也可能与三峡大坝工程的结构风险有关。总之，将造成大量伤亡，被视为中国工程体系和政权执行能力的象征性转折点。这听起来令人毛骨悚然。难道会有高铁出轨坠桥、大桥断裂，或甚至震慑天下的三峡大坝溃决？我们无从确知。但三峡工程这几个字无疑刺痛许多人的神经。三峡大坝是世界上规模最大的水坝工程，也是中共的形象工程。然而自建成以来，有关其安全隐患的讨论不绝于耳，尤其近年极端天气频发，长江流域洪水接连而至，三峡每逢汛期都面临蓄水与泄洪的两难。
如果帕克暗示的灾难真与三峡有关，那将是对中共统治合法性的毁灭性打击。毕竟中国传统观念里，朝代末年常有天灾映衬政权失德，所谓天怒人怨，天命不在。所以2026年若发生严重工程灾难，势必被解读为天意，昭示中共气数将尽。让我们回头看看今年年底发生的一件真事，它似乎验证了帕克部分预言。2025年11月底，香港竟然发生了震惊世人的超级大火灾。香港大埔区一个大型住宅屋苑鸿福苑在进行外墙维修时起火，熊熊烈焰迅速沿着棚架蔓延，烧遍7栋大楼的外墙。这场火灾延烧近2天，造成超过120人罹难，数百人伤亡失踪，是香港近代史上死伤最惨重的事故之一。一时间，香港社会哀痛与震惊交加。而令人寒毛直竖的是，就在火灾发生前不久，帕克才在节目中预言，香港将在年底有大事发生。如今回头看，这场突如其来的大火正是他的预言之应验。帕克在最新的预言中指出，他感觉香港大火背后并不只是意外事故，而是带着强烈政治意味的事件，会在香港社会掀起新一轮的指责与对峙。事实也许正如他所说，火灾发生后，香港舆论开始追究种种管理疏失和黑幕问题。有人质疑维修工程为何使用不阻燃的竹棚和尼龙网，是否有建筑商为了节省成本偷工减料，甚至有人直指香港官场存在官商勾结，制度失火，才酿成这场人祸。这些对政府的愤怒指责，显示香港市民心中积压的不满仍然强烈，并未因高压管制而泯灭。帕克进一步暗示，香港未来将难以平静，可能再次成为风暴的中心。他甚至说，高楼大火可能只是新一轮动荡的导火索，其背后隐藏着与台湾局势、区域政治联动的更大风暴。试想一下这样的场景，2026年前后，香港民众因事故真相问题与政府持续对峙，大陆内部经济困顿，官民矛盾激化，台海这边中共对外挑衅却碰得头破血流，反而激起国际反击。整个东亚局势宛如火药桶周围窜起多道火苗，彼此遥相呼应。帕克还提到一个关键角色，就是印度。他感受到中俄关系在暗中出现了微妙的扭曲，而印度将成为其中博弈的关键角色。这又是怎么回事？我们不妨这样理解，帕克看见俄罗斯境内有一座大型军工厂遭到重创，这不仅仅是油田被袭击导致油价上涨的问题，而是一场更为隐秘、更具战略意味的破坏行为。他说他看到俄罗斯的军工厂正在俄境内被攻击和毁灭。帕克强调，他并不认为中国会直接向乌克兰提供武器，因此那些出现中文标示的武器残骸背后必定有隐情。例如，这是否意味着俄罗斯早就在囤积中国制武器？因为这次暴露，帕克感觉到中俄关系中存在一种微妙诡异的张力。表面上两国并非公开冲突，但私底下围绕武器市场甚至地缘影响力展开了深层博弈。他看到中俄之间的关系线条正在轻微扭曲，而印度将在这场博弈中扮演要角。帕克暗示，这种裂痕目前还不会导致中俄公开决裂，但在2026年前后可能逐渐浮出水面，成为全球地缘政治格局变化的一个隐秘信号。可以想见，如果俄罗斯因战事不利开始对中国有所猜忌，而中国对援助俄罗斯又态度犹疑，那么原本稳固的中俄联盟就可能出现嫌隙。再加上印度崛起后在国际舞台上地位提升，整个大三角关系都在变化，这对东亚局势而言无疑又增添了一层复杂性。说到这里，我们看到帕克描绘的2026年图景是何等惊心动魄。台海有惊险一战，但台湾挺住了。中共内外交困，经济崩盘，政权内斗，政变四起，领导人重病垂危，甚至需要换肾，社会动荡，灾难频仍。香港和国际接连出现针对中共的不利事件，全球力量对比因此改写。难怪帕克用极具灾难性的一年来形容2026年。如果他的预言成真，那对中共而言将是末日狂潮，对东亚而言将是一场地动山摇的大震荡。然而，这一切真的会发生吗？还是说只是巧合与巧妙的推演？在怀疑之前，我们或许该注意到，
除了帕克，许多古今中外的预言和迹象也在指向这个年份，仿佛冥冥之中有某种安排。其实早在社群媒体上就流传着奇人王恩庆的传说。这位中国大陆的命理奇人据称曾被京城权贵奉为国师级的人物。他生前对中共的未来做出过一个惊人预言，声称中共洪朝的气数只有5位最高领导人将亡于一个丙火年。怎么解释呢？他指中共国旗上的5颗星星代表了中共5代党魁，分别是毛泽东、邓小平、江泽民、胡锦涛、习近平，没有第6颗星，因为第5代党魁就是掘墓人。习近平作为第5任中共最高领导人，将亲手把共产党送进坟墓。而下一个丙火年正是2026年，2026年是丙午年，5行属火，5为马，所以也称为赤马年。令人毛骨悚然的是，这个说法和帕克的预言时间不谋而合。2026年，中共建政77年，自1949年建政起算刚到终点。习近平此时满73岁，虚岁74岁。所谓73、84，阎王不请自己去。中国民间一直有这种说法，觉得人到了73或84岁是个生死关口。虽说这只是迷信巧合，但正如俗语所说，人算不如天算。更有趣的是，还有不少流传在民间的隐晦预言同样指向2026年前后，好似众星拱月般交汇于此。一部在民间秘传的奇书《铁板图》，最后一幅画面就耐人寻味。山谷间有4只黑鸟飞过去了，唯独第5只白色羽毛的鸟半途撞山而亡，鲜血淋漓。旁边还写着一行小字：白羽毛鸟儿撞死在山这边。许多人根据这句话解读，白羽毛的鸟指的就是繁体字习，因为习字上半部像羽毛，暗示习近平最终会折翼半山，飞不过彼岸。民间还有一句玄妙的老话：画江湖，实难逃。据说画指华国锋，因为华语画同音，江指江泽民，胡指胡锦涛，实在某些方言里读作西，实难逃就是说到了习近平这里，中共政权很难逃脱完结的命运。还曾流传过一个离奇的临终遗言故事，有位60多岁的老人，其母亲在文革前去世前经常在家念叨一些奇怪的话：猪死了要刮毛，刮了毛滑溜溜的；炖肉要加水，水开了要沸，最后要熄火。随着年龄增长，他陆续明白了这些话的意思。猪指朱德之死，刮毛指毛泽东去世，滑溜溜指华国锋下台，炖肉要加水里的炖字的读音接近邓小平的邓，水象征江泽民，沸的发音复，近似胡锦涛的胡，最后熄火则暗指习近平。整串隐喻把中共历任领导依次点到，结局便是熄火，熄的时代大火也熄灭，中共终结。另外2002年在中国贵州平塘县长布乡发现了一块震撼世界的藏字石，那是一块天然断裂的巨石，剖面上赫然刻着中国共产党亡6个大字。据中共官方调查，这些字都是天然形成，没有任何人工雕刻的痕迹。经专家鉴定，这块藏字石距今已有约2亿7千万年历史，上天似乎早已对中共的命运下了判词，中国共产党在劫难逃。有高人从天象角度解析，认为中共的国运应该是77年，到2026年结束，前后误差不超过1年，也就是说，中共有可能在2025或2026年灭亡。当然，预言终究是预言，未到尘埃落定之时，谁也无法笃定结果。或许帕克的某些细节会有偏差，毕竟未来瞬息万变，而且中共政权看似庞大强势，怎可能说垮就垮？这也是许多理性人士质疑之处。然而历史告诉我们，大帝国的崩溃往往就在顷刻之间。苏联解体前夕，又有几人能料到红色巨人会在一夜之间分崩离析？而现在，中共正面临类似的内外交困，经济荣景不再，社会矛盾暗伏，高层斗争加剧，国际围堵渐强。如果再遇上战事失利或天灾降临，集权体制内部一旦失控，崩盘速度可能远超想象。一位预言家提供的是他灵视中的图景，也许夹杂主观解读，但却给我们换了一种思考现实的角度。
还有一个来自灵性领域的预言值得一提，在帕克之外，另一位名叫布兰登的预言师也谈到了中国的未来。他在节目中提到，似乎看到中国将经历一场大规模的精神复兴，宗教信仰和精神力量会从长期的压制中慢慢苏醒，由弱转强。那种罩在人们心头，不让大家有信仰，也不让大家看清真相的铁幕将被打破，人们将开始苏醒。换更直白的说法，它指的很可能是中国长期的无神论框架将被松动甚至瓦解，人心上的枷锁会被彻底解除。一对照其实不难发现，两位预言家的信息在某种程度上互相印证，大震荡之年也可能就是大复兴之年。想象一下那样的图景，2026年东亚风云突变，中共统治崩解，在短暂的混乱过后，中国社会挣脱思想枷锁，人们重新寻找信仰和价值观，长久被压抑的良知与传统回归人心，新的政治社会秩序开始萌芽。对世界而言，这将是一场巨大的巨变。一个10几亿人口的大国改朝换代，影响之深远，可比肩1991年苏联解体，甚至犹有过之。届时东亚的政治版图将被重绘，国际格局也将进入新的篇章。而台湾作为这场历史巨浪中的关键一环，将何去何从？从所有预言迹象来看，台湾反而可能在大震荡中稳如磐石，甚至成为带领华人世界走向新纪元的灯塔。台湾多年来坚持民主与自由，经受住了外交孤立和军事威胁的考验。如果中共倒台，那些压在台湾头上的战争阴云将瞬间消散，台湾不再需要天天提心吊胆，防备飞弹与军舰的威胁，而台湾作为成功的民主范本，或许会在中国巨变后发挥更大的作用。可以想见，国际社会将更加重视台湾的战略价值，因为台湾的存在证明了华人社会完全可以在民主制度下繁荣稳定。一旦中国政权更替，台湾可能成为协助大陆重建秩序、提供经验的榜样和桥梁。当然，短期内难免有难民潮、安全外溢等挑战，但长远看，那将是两岸关系和平新生的契机。总而言之，2026年在各种预言中被赋予了浓重的一笔。东亚大震荡，台湾成全球焦点，似乎命中注定要在那一年上演。帕克的预言将信将疑，但他所描绘的脉络，其实我们已隐约看见开端。经济泡沫幻灭的征兆，政治压力锅的喷发，军事对峙的白热化，都在一步步逼近临界点。或许最终的剧情不会与预言者描述的每一细节都吻合，但如果我们静心观察时局，就能发现历史的巨轮确实在向着某个转折点滚动。当那一刻来临时，恐怕世人无不将目光投向台湾海峡，投向北京，投向整个东亚。那将是见证新旧时代交替的历史瞬间。希望届时我们都能平安度过乱局，迎接一个更和平、更自由的新时代。正如古人所云，沉舟侧畔千帆过，病树前头万木春。或许2026年的惊涛骇浪之后，东亚会迎来转机，迎来令人欣慰的春天。到底预言是否灵验，最终还是要由历史给出答案。而身为这个时代的亲历者，我们所能做的就是保持清醒，审慎以对，既不盲信危言，也不掉以轻心。当风暴真的来临时，唯有坚守普世价值和人性良知，才能让我们在巨变中立于不败之地。让我们拭目以待，迎接2026年可能到来的巨大考验与契机。帕克2026年最新中国预言中，美俄三国大战导火线是台湾毒气云袭击日本，影响台湾俄罗斯特大灾难时间点曝光。时间过得很快，传说中的赤马红羊灾厄之年说来就来。60年前，1966年正值丙午年，俗称火马年。那一年，中国爆发了文化大革命这场10年浩劫，社会动荡，生灵涂炭。而如今60年一甲子过去，2026年又逢火马年，人们不禁要问，历史的灾难循环是否会重演？这一年会不会再次经历天下大乱、大灾大难、大规模的流血事件？英国知名的灵媒预言家帕克对此发出了惊人的警示。他被誉为新诺查丹马斯，曾经准确预言新冠疫情、川普当选
英国脱欧和俄乌战争等大事，是目前网络上炙手可热的预言家之一。帕克有一个鲜明特色，就是在预言完天灾人祸后总会给人带来希望，强调劫难并不可怕，大灾过后就是大福。这种先苦后甜的风格也正是他受欢迎的原因之一。去年年底，帕克发布影片预言了2026年的整体运势。他直言2026年将是清算之年，许多隐藏的谎言会被揭穿，尘封的真相将大白于天下，全球将出现大量诉讼和审判，许多人和势力被迫为过去的所作所为付出代价。帕克指出转折点会在2月前后，碰巧2月也是农历新年，过了新年就进入中国传说中的灾难马年，这和他灵视中看到的情景不谋而合。他更进一步表示，2026年不仅是清算之年，也是旧时代走向终结、新纪元开启的转折之年。人类文明似乎即将迎来重大的重置契机，迎接一场翻天覆地的巨变。事实上，帕克认为全球力量版图将在2026年出现戏剧性转换，经历多年血火的俄乌战争有望在出人意料的外交突破下告一段落。他预测美国领导人可能是再度执政的川普将与俄罗斯总统普京达成一项意外的协议，从而结束欧洲战场的敌对局面。然而，这并不意味着和平从此降临。帕克警告，紧张局势只会从欧洲转移到远东地区，尤其是台海。他特别指出，2026年春天，全球将弥漫着浓重的战争阴影，其中一个导火索极可能出现在台湾海峡。试想在台海上空或水面下出现一次危险的军事对峙，也许是一架战机与对方军机惊险擦撞，或者一艘潜艇与水面舰只发生碰撞，这类事件会在瞬间将紧张态势推向失控边缘。台海上空剑拔弩张，两岸和美日的部队全都严阵以待，任何一个误判都可能点燃战火。此时各方神经紧绷，在高压对峙中极易出现擦枪走火。一旦战火被点燃，台海周边将陷入短暂而激烈的交战局面。或许我们可以想象这样一幕：某个昏暗的凌晨，中国沿海导弹基地突然发射数枚反舰飞弹，直奔台湾海峡中游的一支美日联合舰队而去。美军神盾舰雷达发现来袭导弹，紧急开火拦截，大气层中划过一道道火舌，惊醒了海峡两岸沉睡的城市。最终，一枚飞弹突破防御网，命中一艘日本驱逐舰，爆炸的火球照亮夜空，电光火石间，局部战端正式打响。作为报复，美军舰队随即发射多枚巡弋导弹，精确摧毁了发射飞弹的中国沿岸基地。台湾的防空部队也全线戒备，误以为遭受攻击的解放军对台北发射了一枚东风导弹，所幸该弹落入大海，未造成伤亡。但台湾空军随即紧急升空，进入战备巡航状态，整个台海陷入一片弹雨与火光之中。短短几天内，中国人民解放军在东南沿海频频出击，试图对台实施局部封锁，并攻占靠近大陆的台湾外岛。然而美日联军以压倒性制空与制海权进行反制，数次挫败了解放军的登岛企图。在此过程中，中国海军一艘先进驱逐舰被鱼雷击沉，空军也损失了多架战机。尽管北京当局未对美本土宣战，但东亚的有限战争已造成重大伤亡和震撼，全球金融市场闻讯暴跌，难民潮开始酝酿，整个世界都屏息关注着远东局势的发展。帕克预言这起突发事件将如同火星掉进火药桶，不仅引爆台海之间的武装冲突，还会将周边强国卷入其中。日本作为邻近大国，势必被迫介入战事，美国也很可能迅速动员协防台湾。短时间内，美中俄日四国全被牵动，形成一次新的四国大战。帕克强调，美中俄三方的对峙其实早已在暗中酝酿多时，如今终于因台海的火花被引燃。中国和俄罗斯将加紧构筑对抗美日的军事同盟，东亚上空重新出现冷战式阵营对立的局面。那么，这场由台湾问题引发的冲突会不会演变成世界大战？帕克认为，战局虽凶险，但可能以一种间接战争的形式发生，而非超级大国直接正面核对抗。所谓间接战争，就是透过代理人之战或局部交火来较量，
各强国避免直接对彼此本土动武。然而，即使是局部的代理冲突，其规模和影响也将前所未有。帕克提到了印度占星推算的一个关键时刻，3月25日前后，太阳与土星相合，将成为重大冲突的触发点。在那个时间窗口，大帝国的领导人可能威胁并挟持较小国家的元首，甚至发生斩首式的暗杀行动。帕克过去曾准确预见伊朗政局将迎来巨变，他预测在2026年3月中下旬，或许会出现针对伊朗最高领袖的定点清除攻击，不是全面战争，而是一次精心策划的斩首行动。如果这预言成真，中东局势将随之剧烈震荡，伊朗政权可能崩塌并爆发革命。同一时期，在亚太方向，台海危机也会达到顶点，稍有不慎就会引发美中日俄间接交火。一时间，全球多个火药桶被同时点燃，中东的火药库也开始爆炸。伊朗领袖一旦遇刺，当局强硬派与民众爆发激烈冲突，整个中东地区陷入动荡。以色列与伊朗代理人武装摩拳擦掌，战火一触即发。朝鲜半岛上空也阴云密布，北韩趁机试射导弹挑衅，韩国和驻韩美军迅速进入戒备状态。南亚方面，印度和巴基斯坦因边境摩擦剑拔弩张，甚至中国西部边境也出现军队集结的异动，连远在南美洲的委内瑞拉反政府势力都趁势掀起推翻独裁者的浪潮。世界磅礴整体滑向战乱的深渊，战争的烈火一旦烧向东亚，最大的震撼将落在中国自身。帕克预言，中共政权会在这场冲突中遭受致命重创，进而走向不可逆转的崩溃。可以设想，台海战端一开，中国即使没有与美日发生核战，也将遭到前所未有的制裁与封锁，经济陷入绝境。中国经济本就隐患严重，一旦再被战火拖累，更是雪上加霜。帕克形容中国的垮台过程犹如冰川式瓦解，表面上庞大坚硬，实则内部早已布满裂缝，在外部打击和内部崩解的双重作用下，终将一块块碎裂倾颓。他预言中国的经济体系将在战争和制裁夹击下迅速崩盘，出现通货膨胀失控、供应链断裂、大批企业倒闭、金融市场冻结等连锁反应，甚至政府可能陷入财政瘫痪，无力支付公务员和军队薪饷。随着局势恶化，政治高层内部矛盾也会激化。帕克透露，2026年中国还可能发生重大基础设施灾难，成为压垮政权的最后一根稻草。这场灾难也许是一列高速列车的特大事故，或者更可怕的是与长江三峡大坝相关的严重事件。试想，若三峡大坝出现险情，其影响将涉及数千万人口的安危，对政权造成毁灭性打击。内忧外患交织之下，帕克预见中国最高领导层将发生剧烈动荡，可能有高层人物神秘失踪或遭清洗，甚至习近平的健康都会急剧恶化并最终退位。种种迹象显示，中南海权力核心正在土崩瓦解。帕克预言习近平将被迫下台，或因健康问题，或因党内逼宫。随着最高统治者倒台，中共体制失去主心骨，全国各地陷入群龙无首的混乱状态。此时的中国内部局势陷入失控边缘。北京市民惊恐地发现，政府部门已无人维持基本秩序，银行挤兑风潮四起，超市货架被一扫而空，街道上时有绝望的民众集结抗议。武警和军队奉命镇压，却也有部分官兵同情百姓而放下武器。多年的高压统治在顷刻间土崩瓦解，民众再也不畏惧，手无寸铁地走上街头，高喊要自由要食物的口号。一些偏远省份的官员干脆与北京断绝联系，开始自行治理当地事务。新疆和西藏地区的地方领导人宣布自治，赶走中共党官。当地民众在清真寺和寺庙的聚集中庆祝获得自由。东南沿海的广东、福建等经济大省则迅速组成临时联盟，自行维持社会秩序，并与国际社会接触。他们公开表示欢迎民主选举和外资进入，庞佛一夜之间从独裁统治下解脱出来。驻扎在各地的解放军部队陷入群龙无首的困境，有的选择向民众妥协，有的则变成盘踞一方的地方武装。各路军阀雏形开始浮现，
让人仿佛回到了100年前的军阀混战时代。世界各国对中国局势巨变既震惊又担忧，邻近的俄罗斯和印度匆忙在边境增派军队，防止难民涌入。同时，美国、日本等国迅速派遣特遣队潜入中国境内，试图确保中国的核武库和生化武器不落入恐怖分子或极端势力之手。一时间，中国领土内各种势力错综复杂，有志于民主改革的临时政府，割据一方的军事势力，图谋不轨的残余共党强硬派，以及躲在暗处蠢蠢欲动的恐怖组织，都在这片广袤土地上角力。中华大地经历着近代以来最剧烈的动荡和转型，最终的结果是中国出现4分5裂的局面。帕克描绘了一个令人难以置信的未来，一个统一了70多年的大国，竟在内外交困中解体成许多彼此独立的小国家。这些新生的政权将各寻出路，有些地区可能引入民主制度，形成如同欧盟那样的邦联体系，国界将趋于开放，人们可以自由旅行和经商，过去高压封闭的威权秩序不复存在。当然，这样的转变不可能在一夜之间完成，但帕克相信2026年将种下中国未来分裂和重生的种子。可以想见，届时中国国内可能陷入无政府的割据状态，新疆、西藏等边疆少数民族地区趁机要求自治独立，广东、上海等沿海富庶省份成立自治政府，各路军方派系拥兵自重，华帝称雄。昔日中央集权瞬间土崩瓦解，民间长期遭压抑的自由呼声也会在乱局中高涨，公民社会的力量开始重新塑造国家的未来。有趣的是，这一幕似乎也印证了许多中国传统寓言对末代洪朝瓦解的描述，红旗落地，四海分疆。如今帕克眼中的画面与传说相符，令人不寒而栗的同时，也给人一丝新时代降临的曙光。然而，中共的倒台并不意味着世界就此太平。帕克警告，全球的紧张与混乱不会因中国政权更迭而立刻消解，恰恰相反，接下来数年，世界可能依然动荡，各种危机此起彼伏，人类彷佛走到了文明崩溃的边缘。在帕克的全景预测中，一幅更加广阔的乱世画卷正在展开。在战争硝烟之外，自然灾害、极端气候、瘟疫、疫情等或将轮番袭来，同时各国社会秩序也面临前所未见的冲击。他预言将有人打着宗教狂热、种族主义或极端民族主义的旗号，在各地煽动事端，引发骚乱和冲突，许多国家可能爆发内乱，抗议示威遍地。此起彼伏的社会动荡规模将超过我们以往所见的一切。国与国之间的博弈，除了传统热战形式，还会延伸到经济和科技层面。帕克特别指出，石油外交将成为导火索之一，可能有能源大国以石油供应为筹码，威胁他国，引爆围绕能源的地缘冲突。中东等产油区域因此不排除再度战火连天。而更令人不寒而栗的是，帕克提醒，一种新形态的威胁正悄然酝酿，那就是所谓的科学恐怖主义。未来的战争不仅局限在陆海空与太空，还将渗透无形的网络空间和尖端科技领域。帕克预测，人类可能遭遇一场由人工智能主导的大规模网络攻击。试想一群隐藏在暗网背后的黑客，操纵着自学进化的 AI 武器对全球发动网战，银行账户莫名归零，电力和交通系统瘫痪，大量机密数据被清除或窃取。一夜之间，现代文明对电脑和网络的依赖反而成了致命弱点。我们熟悉的日常生活霎时停摆，秩序陷入混乱。试想在某个平凡的早晨，人们像往常一样准备上班，却惊恐地发现手机完全没有信号，网络连接中断，交通信号灯失灵，城市里一片混乱的车流堵塞，银行的 ATM 机器无法提供现金，超市的收银系统也因网络故障而瘫痪，购物者只能干瞪眼地看着货物却无法结账。更糟的是，当日傍晚，人们打开电视却发现所有频道都无法播出新闻，取而代之的是一片雪花杂讯。到了夜里，整座城市陷入前所未有的黑暗，电网似乎遭到攻击，导致大规模停电。高楼大厦里的人们被困在电梯里，医院的供电全靠紧急发电机勉强维持，警方和消防部门的调度系统也纷纷出现故障。
导致救援响应迟缓。街头开始有不法分子趁火打劫，砸碎商店橱窗进行偷窃，治安迅速恶化。城市上空盘旋的警用直升机因通信中断而无法及时获取资讯，只能盲目巡逻。在这短短的24小时内，现代都市骄傲的高科技系统庞佛倒退回了几十年前的水平，人们才惊觉自己是多么依赖那些看不见的网络与电力。在这场无形的战争中，每个普通人都成了受害者。这种场景并非耸人听闻的杜撰，而是很可能真实上演的未来一幕。这绝非耸人听闻。帕克郑重警告大家，一定要将重要资料备份在离线的本地储存中，千万别只依赖云端，因为在未来的网络战中，云端资料库很可能首当其冲遭到破坏。除了网攻，其他形式的高科技恐怖活动也可能出现，比如不排除有人挟持基因工程技术，制造出全新的致命病毒在人群中散播，或者操纵成群的武装无人机袭击城市和基础设施，甚至发动太空战，使卫星纷纷坠落地面。过去只存在于科幻小说里的种种画面，都有可能在现实中上演。人类将第一次见识到科技反噬的恐怖。科技狂潮也会在经济领域引发震荡。帕克预言，2026年春季蓬勃发展的人工智能产业可能泡沫破裂，高估的科技股会突然暴跌，全球经济随之出现短暂而剧烈的衰退。他甚至预测，一种主要的加密货币价格将崩盘式下跌高达 70%， 动摇投资人对整个虚拟货币市场的信心。硅谷等科技重镇或将掀起裁员潮，创投圈的繁荣神话瞬间熄火。虽然这场经济低迷可能是短暂的，但它将暴露全球金融体系深层的构造性缺陷，预示更大的重置在酝酿之中。社会方面，帕克也看到了经济压力和文化冲突引发的民众抗议浪潮。在一些西方国家，随着生活成本飙升和移民问题激化，可能出现大规模的示威骚乱，甚至引发宪政危机。就连英国这样老牌民主国家也难逃动荡。帕克认为英国将因金融动荡导致执政党内斗，政府垮台改选，同时多座城市爆发反移民骚乱和宗教极端对立。在欧洲其他地区，也许会冒出一位主张禁止某宗教的领袖人物，煽动文化冲突，紧张局势达到几十年来的最高点。或许我们可以想见这样的景象，在巴黎、伦敦等大城市，数以万计的示威者走上街头，抗议政府的无能和经济困境。抗议的人群举着标语，高喊口号。一开始还算和平，但随着极端分子混入队伍，场面开始失控。傍晚时分，有人点燃了停在路边的汽车以发泄怒火，火光和黑烟很快在街巷蔓延。防暴警察射出催泪瓦斯，试图驱散人群，却激起更强烈的反抗。一些蒙面年轻人开始向警察投掷石块和燃烧弹，商店的玻璃窗被砸碎，奢侈品被洗劫一空，整条香榭丽舍大道陷入混乱，警笛声与直升机的轰鸣声交织在夜空。与此同时，在另一边的广场上，宗教和族群之间的冲突也在上演。一群极右翼分子正在攻击一座清真寺，高喊排外的口号，而当地穆斯林社群则组成人墙，试图保护他们的礼拜场所。双方僵持不下，很快演变成肢体冲突，甚至流血事件。警方人手严重不足，只能眼睁睁看着多起冲突同时在城市各处爆发。这种种景象庞佛把社会撕裂成对立的阵营，让整个欧洲陷入几十年未见的紧张状态。至于美国，尽管帕克未详述，但从种种迹象看来，美国国内的政治极化与种族矛盾也可能在未来几年引发罕见的动荡。一场经济衰退和社会撕裂的夹击，足以让任何国家陷入混乱。由此展望，当战争、经济、社会三重危机交织，我们不禁要问，是否真有一只无形之手在将人类推向毁灭的边缘？好在黑暗中仍有亮光闪烁。帕克并非孤独地发出警告，他还特地请教了远在南亚的神秘智者们，寻求更多启示。他透露，自己还专门咨询了印度最神秘的预言家群体，也就是纳迪叶圣者的解读师们。这群有修为的印度圣者早已在为全人类祈祷，祈愿神明介入阻止灾难。
他们的占卜预言与帕克的灵视高度吻合，庞佛不同来源却看到了相同的未来画面。这种纳迪叶预言术极为神秘，传说数千年前，古印度有18位圣者，用梵文在棕榈叶上记录下无数人的一生，其中每一片叶子都对应着未来某个寻找它之人的命运。纳迪叶解读师世代相传，保存着这些叶片，通过指纹将寻访者与命定的叶子匹配。他们会让来访者提供指纹，然后凭肉眼将其分类，比对特定的一捆叶片，再逐一念出叶子上记载的个人资讯以供核对。当叶片上连父母、配偶、名字等细节都对上时，那片叶子便被确认属于这位访客。接下来圣者预言将揭示此人的未来。帕克亲身体验过纳迪叶的神奇，因此对其深信不疑。他找到的那片叶子不仅准确写出了他母亲的小名，甚至预言他此生将以灵媒预言家的身份闻名于世。如今，帕克也将纳迪叶预言用于研判世界大事。他惊讶地发现，印度圣者从棕榈叶中解读出的未来图景，与他自己灵视中看到的几乎如出一辙。接下来，我们将看看这些惊人的灾难预警，以及潜藏在幕后的神秘线索。在帕克的预言中，有一幕格外离奇骇人，让人想起末日启示般的场景。一团巨大的毒气云笼罩着东亚天空，所过之处生灵俱灭。帕克表示，早在2015年，他出版的著作《来自宇宙的讯息》中，就曾预言未来会出现这样一团致命的气体云，威胁到整个国家的生存，并让全球陷入惊恐。而如今，这项惊人的预言似乎正在逼近现实。他透过印度古老的棕榈叶预言，找到了一个神秘线索。印度流传千年的纳迪叶预言术记载了许多未来事件。帕克曾亲赴印度，找到属于自己的那片棕榈叶，结果令他震惊不已。叶子上竟然清楚地写着他母亲的本名艾塞尔，以及他自称的名字维基。这等隐私细节在网络上完全无从查询，却准确无误地刻在数千年前的叶片中。这番奇遇让帕克对纳迪叶的神奇深信不疑，他更加认真研读其中对全球未来的预示。在那些带着神秘色彩的叶片预言里，出现了一个古怪的地名亚马。由于这些预言写成的年代久远，无法直接对应现代国名，但帕克推测亚马指的正是日本古代的称号大和 Yamato。 这意味着一场致命的气体云灾难将发生在日本附近。帕克进一步解读认为，这团巨大的毒气云来源于日本周边海域的一座海底火山剧烈喷发，那座火山将释放出大量含有剧毒的气体，这些气体在海平面上空聚集扩散，形成一大片死亡云团。更可怕的是，在大气环流作用下，这团毒气云将从东北方向逐渐飘向日本列岛上空，影响范围可能波及整个日本，甚至远至俄罗斯的远东地区。一旦这团毒云成型，后果不堪设想。想象一座沿海城市在毫无预警的夜晚被无形毒物悄然吞没，人们在睡梦中因呼吸致命气体而中毒昏迷，街头出现大批伤亡，却看不见任何明显灾害来源，那将是多么恐怖的场景。或许届时会有这样令人心碎的一幕：日本青森县一座渔村的清晨，邻居发现一户人家的灯还亮着，但屋内却寂静无声。村民推门而入，惊见整个家庭5口人仍保持着睡觉的姿态，却早已没有了呼吸。他们脸上毫无痛苦的表情，只是庞佛就此安详的长眠。没有人知道，致命的毒气早已在夜半渗入这座村庄，夺走了一家人的生命。类似的悲剧在沿海各地不断上演。港口码头边，有渔民倒伏在甲板上，再也没能醒来。公路上，一辆小车失控冲出路面，司机已经毒发身亡，车辆才无人驾驶地冲出护栏。一时间，整座日本北部地区求救电话响成一片，医院收治的患者全部神志不清，呼吸衰竭，让医护人员手足无措。这些画面透过网络传播到全世界，让所有人心惊胆战。如果这样的灾难降临，日本乃至世界都将陷入巨大的恐慌。日本作为高度工业化国家，人口密集，核电设施众多，一旦毒气云引发恐慌，可能造成的间接损害更难估量。更令人毛骨悚然的是，
帕克怀疑这场看似天灾的毒云劫难背后可能藏着人祸的黑手，他提出一种惊人的猜测，认为这或许是某种间接战争阴谋的一部分，也就是说，不排除有势力故意引爆海底火山，制造出这场伪装成天灾的大规模杀伤事故，以打击其敌对国家却不留军事攻击的痕迹。届时，日本政府恐怕将立即宣布国家紧急状态，下令民众紧闭门窗，佩戴防毒面具，甚至组织大规模撤离沿海地区。一些核电站、化工厂等敏感设施也可能被紧急关停，以免毒气侵入引发次生事故。亚洲邻国方面，韩国、台湾等地也将严阵以待，防备毒云飘入境内。可以预见，国际社会会对此高度关注，各国媒体轮番报道，全球市场剧烈震荡，人们谈毒云色变。如果真是如此，那么笼罩日本的毒气云便不仅是大自然的异变，更是人类史上最阴险的隐形武器之一。究竟是谁会如此丧心病狂？是兵败的疯狂政权孤注一掷，还是恐怖组织掌握高科技予取予求？目前我们不得而知，但帕克给出的警讯已经十分清晰。2026年的日本以及整个东亚都必须对这种前所未闻的巨大毒云灾难提高警惕。除了东亚的毒气云外，帕克的预言清单上还有另一项令人胆寒的天灾，一场超大规模的海啸。他指出，在2026年年底前后，约10月或11月，印度南部沿海恐将突遭惊涛骇浪的袭击。这意味着一场类似2004年印度洋大海啸的特大灾难可能重演。帕克强调，这一讯息来自印度教中掌管毁灭与重生的神奇湿婆透过纳迪叶预言传达的开示。庞佛是神灵在向人类提前示警，印度洋深处正在酝酿一场毁灭性的巨浪。回顾2004年12月发生的印尼 9.1 级强震及其引发的海啸，短短数小时内夺走了超过25万条人命，波及印尼、泰国、斯里兰卡、印度等多国沿海，成为人类史上死亡人数最多的自然灾害之一。如果帕克的预言成真，2026年的印度洋恐怕将再掀滔天巨浪。帕克点出的南印度地区可能包括泰米尔纳德邦、喀拉拉邦一带，那里人口稠密，宗教圣地和旅游胜地众多。一旦海啸突袭，寺庙、渔村、城镇将瞬间化为泽国，生命财产损失无法估量。清晨时分，在印度洋沿岸某个渔村，小孩子们正光着脚在沙滩上玩耍，他们惊奇地发现，大海突然异常地退去了老远，海岸线露出许多五颜六色的珊瑚礁和鱼群。一些大人见状还兴奋地跑下去捡拾罕见的鱼虾。然而经验丰富的老渔民意识到了危险的信号，他大喊着让大家远离海滩，自己则奋力拉着孙子的手往高处跑。就在这时，远处海天交界处隐约出现了一道白线，并以极快的速度向岸边推进。巨浪正铺天盖地袭来，短短几分钟内，那道白线变成了一堵高达20-30米的水墙，夹带着雷鸣般的巨响撞上海岸。刚刚还在沙滩上的人们连尖叫声都来不及发出，便被巨浪吞噬卷走。整个村落顷刻间瓦解，房屋被洪流冲毁，树木连根拔起，渔船像玩具般被抛向内陆。待巨浪退去，原本站立着的村庄只剩下一片泥泞废墟，孤零零的残垣断壁和散落的生活用品诉说着刚刚发生的惨剧。类似的场景在南亚无数沿海地区上演，生者目睹着大自然可怖的威力，痛哭着寻找亲人的踪迹，整个世界为之震惊。或许在巨浪来临前，人们会看到一些异常征兆，例如海水罕见的迅速退去，海岸线裸露出平日看不到的海床，动物们变得狂躁不安，成群结队往高处迁移。然而即便如此，能及时逃离的人恐怕仍是少数。巨浪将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席卷而来，把岸边的一切卷入毁灭的漩涡。对于南亚来说，这将是一场前所未有的浩劫。值得庆幸的是，这些令人心惊的预言并不代表绝对的命运。帕克也为我们指出了时间上的警讯，以便人类提前做好准备。他示警，2026年4月15日至11月15日之间是极度危险的时期，全球处于天灾人祸的高峰期，其中尤其要留意8月12日的新月之夜。
那天木星、太阳与月亮将汇聚在巨蟹座，形成特殊星象。在帕克看来，这是个必须严加防范的引爆点。或许就在那前后，某场重大事件会被触发，无论是战争冲突还是自然异变，都可能在8月中旬达到高潮。我们不妨大胆猜想，也许日本海底火山的毒气云会选在盛夏喷发，或者战场上会发生某次攸关全局的行动。总之，那晚的天象似乎在警告着人类，务必要提高警惕，小心度过这段危险时日。细数帕克对2026年的一连串惊人预言，我们彷佛见到了未来世界的动荡图景。那画面中，战火在东西方此起彼伏，集权政权相继垮台，经济与科技陷入混乱，自然灾害连环爆发，整个地球彷佛被黑暗的风暴所笼罩。然而正如开头所说，帕克并非在宣扬无望的末日论，他的预言隐含着更深的用意。黑暗并非最终结局，而是黎明前的试炼。人类正站在一场伟大觉醒的前夜，只要撑过黑暗，光明的曙光就会到来。帕克强调，尽管预言中的景象看似恐怖，但这不是在宣判世界末日，相反更像是希望的序章。在他看来，有一种超越世俗权力与灾厄之上的更高灵性力量，一直守护着人类的命运。这些灾难的降临，也许正是为了唤醒沉睡的良知，让人类从物质迷梦中抬起头来，重新审视自己的精神世界。换句话说，未来并非命中注定一片黑暗，人类完全可以通过自身意识的转变来改写这部预言剧本的结局。帕克相信，人类内在蕴藏着强大的正向能量，我们每个人的善念与爱心磅礴烛火，看似渺小，却能集腋成裘，汇聚成扭转未来的燎原之光。他呼吁，无论信仰何种宗教，只要怀抱着真挚的祈祷和仁爱的心念，这股集体正向意识就能减轻灾难的冲击，甚至抵消劫难带来的负面影响。人类的本质其实都是光明的生命，只是暂时被无明遮蔽了双眼。在全球性的考验面前，灵性的团结将是改变一切的最强大武器。只要我们彼此扶持，用爱与慈悲连结成一道坚不可摧的心灵防线，再肆虐的风暴也终将平息。那么2026年等待我们的究竟是毁灭还是重生？预言终究只是预言，真正决定未来走向的是我们人类自己。帕克的警钟已经敲响，接下来每个人如何选择行动，将共同编织出明天的图景。如果我们因恐惧而绝望，那么预言中的黑暗结局或许会成为现实。但如果我们选择希望与团结，并积极以善念和智慧应对挑战，也许灾难的命运就会被改写。我们宁可相信后者，相信人类有能力扭转乾坤。或许这场2026年的大动荡，正是人类进入新纪元前的最后阵痛。在黑暗中摸索前行的我们，不妨将这一切视作灵魂的试炼。只要咬紧牙关，挺过漫漫长夜，迎接我们的将是浴火重生的黎明。历史的车轮已经启动，我们每个人都是推动它前行的力量。未来虽扑朔迷离，但希望永远与我们同在。就让我们怀抱希望，齐心协力，去迎接2026年那尚未书写的崭新篇章吧。这样的愿景也出现在许多古老的预言之中。在佛教典籍中，末法末劫之后将迎来弥勒佛下生，重塑人间正道。在基督信仰里，经过末日考验后，救主会再次降临，带来千年和平的国度。世界上许多文明都曾预言过大劫之后的新生，也许我们当下经历的正是那最黑暗的前夜，而黎明前的微光已隐隐出现在地平线上。2026这一年被不少预言家称为人类文明的转折年。中共政权的天命将告断裂，掌权逾10年的习近平可能在2027年从舞台上消失，象征中国力量的三峡大坝出现不祥的坍塌征兆。南方大省广东或许率先跳脱中央束缚，踏出区域自治的脚步。同一时间，在国际舞台上，伊朗酝酿着革命风暴，欧洲面临撕裂危机，全球性的水资源枯竭更可能引爆战争。而与此同时，人类科技或迎来重大突破，为我们开启一个全新的世界。这些听来仿佛灾难片剧情的预测，究竟有无根据？今天，我们就从历史与现实出发，深入探讨
这一连串可能改变世界的大事件。我们先把目光投向中国。中国历代王朝更迭都有一个说法，叫做天命。简单来说，就是一个政权的合法性来自上天的授意。但当这个朝代的德行不足，民心丧尽时，上天就会以种种灾异示警，预告王朝气数将尽。民间俗话称天垂异象，国将兴衰，说的就是这种观念。比如史书记载，朝代末年往往灾祸频仍，例如大旱、洪水、瘟疫、蝗灾接踵而至，被视为老天对暴政的谴责。回顾近年中国所发生的事情，令人不禁联想到这套传统理论。就拿2020年至2023年间来看，中国接连遭遇疫情肆虐、大范围洪灾与旱灾并存、经济下行压力剧增等挑战。长江在夏季干涸见底，荆楚大地爆发特大洪水，北方多省遭遇罕见沙尘与冰雹。不少网友戏称，这几年简直是十灾八难涌向中国。而更耐人寻味的是，天空中也出现了古人眼中改朝换代的异象。例如2022年底，北京和东北等地多次出现换日现象，天空中悬着3个太阳。根据唐代星象家李淳风在《以四战》中的古训提到，众日并见，天下裂分，意思是如果天空同时出现多个太阳，预示天下将要分裂，战乱四起。传说中的征兆竟在现代真实上演，难怪一些迷信的百姓开始嘀咕，莫非中共的天命真的要到头了？除了天灾异象之外，民心的变化也是天命是否犹存的重要标志。2022年底，中国多地爆发了所谓白纸运动的抗议浪潮，年轻一代走上街头，高举白纸抗议严苛的风控和言论管制，甚至有人公开喊出反对领袖的口号。这在高压统治下的中国极为罕见，仿佛让人看到了民心中的一丝裂痕。尽管当局迅速平息了风波，但那一幕透露出的民意汹涌，令外界意识到中共统治并非牢不可破。如果将天灾与人祸交织起来考量，今日的中国和历史上朝代末期的景象颇有几分相似。对信奉天命论的人而言，这未尝不是一种警讯。值得一提的是，在中国传统历法中，每逢60年循环会出现丙午年和丁未年，被古人称为红阳节。据说这2年往往伴随大乱，翻开历史可以发现一些巧合。例如上一个丙午、丁未年是1966和1967年，正值中国爆发文化大革命，社会动荡达到极致。再上一个丙午年是1906年，当时清朝国运衰微，各地革命风起云涌，几年后王朝就覆灭了。而更早之前的明末清初，虽然纪年不同，但17世纪60年代也经历了连年饥荒和李自成的大顺起义，改朝换代。当然，这些年份的巧合或许只是巧合，但民间因此对2026丙午年和2027丁未年格外忌惮，认为红阳节可能再次应验。近年不少预言文章也将这2年描述为人类文明的大变局之时。迷信也好，巧合也罢，当灾异与动荡真的开始密集出现，人们难免会把它和老天的旨意联系起来。不少海内外的观察家开始酝酿一个大胆的推测，认为2026年前后中共政权可能会步入衰亡的命运转折点。先说中国，网络上曾热传一位奇人王恩庆的说法，据称王恩庆被某些中南海权贵奉为国师。他早年大胆预言，中华人民共和国的国旗上有5颗星，分别象征5个中共领袖：毛泽东、邓小平、江泽民、胡锦涛和习近平。没有第6颗，因为第5个就是掘墓人。所以他认为在习近平任内，中共的统治将告终结。如今习近平正是第5任领导人，而中共建政已经70余年，接近历史上朝代寿命的极限。如果王恩庆所言有理，那么2026到2027年这段时间，也许就是他暗示的终局时刻。事实上，民间近来盛传一则北戴河会议的风声，据说习近平可能干完这一届之后不再安排接班人。这传闻无从证实，但与王恩庆的预言不谋而合，似乎都指向习时代将是红色政权的最后篇章。巧合的是，
远在大洋彼岸的一位英国灵媒克雷格·汉密尔顿·帕克也对2026年的中国做出了惊人预测。帕克以往因多次成功预言国际事件而小有名气，他在2023年11月发布了一系列对2026年的预言，其中最引人注目的一条就是他看见中共政权将开始出现冰川式瓦解。这个生动的描述形象地描绘了一种并非瞬间崩盘，而是逐渐分崩离析的局面。简而言之，中央政权的控制力将一点点削弱，地方和社会的裂痕日渐扩大，最终整个体制如冰川融化般土崩瓦解。帕克甚至暗示习近平的个人命运也将出现重大变局。也就是说，在他的视野里，2026年或将标志着中国集权统治开始走向终结。耐人寻味的是，帕克同时预言了一系列独裁政权的倒台，包括他看见伊朗将发生革命、古巴政权出现变天等等，仿佛世界将进入一个威权政治大洗牌的阶段。东西方不同背景的预言居然在时间点和内容上高度吻合，让许多人既感震惊又期待。当然，预言终究只是预言，撇开玄学不谈，我们不妨从现实条件来分析，中共政权是否真的可能在未来数年陷入失控。首先是经济压力，中国经济近年增速放缓，失业率特别是年轻人失业率高企不下，地方政府债台高筑，财政困难已经显现，有些地区甚至闹出了公务员降薪、社保研发的传闻。如果经济在2026年进一步恶化，失业人潮和债务危机交织，社会稳定将面临严峻考验。其次是政坛内部，习近平在位期间清除了众多政敌，打造了一言堂的权力状态。然而正所谓孤注难支，权力过度集中也意味着决策失误，缺乏纠偏机制。一旦哪里出现重大的治理失败，习近平本人将难辞其咎。想象一下，如果某场天灾人祸处理不当，激起全国众怒，或是某个政策导致经济雪崩，引爆全国性抗议，习会不会成为党内外众矢之的？历史上不乏此类先例。再加上习近平本人生理年龄渐长，外界时有他健康不佳的小道消息。一位高龄且高度集权的领袖，在风雨飘摇的局势中，其统治稳定性确实令人关注。如果种种压力在2026至2027年间同时发酵，不排除中国政局出现突然巨变的可能。届时，习近平可能被迫下台，甚至从公众视野中消失，也并非完全不可想象的结局。值得一提的是，面对内忧，中共也可能铤而走险地对外挑起冲突，以民族主义凝聚人心，例如加剧对台湾的军事压力，甚至在某个时机对台动武，借此转移国内视线。然而这种赌博式举动若遭遇失败，只会加速政权崩溃。北京当局曾将2027年定为解放军实现建军100年奋斗目标的节点，有外媒解读其中隐含着完成对台湾统一的野心。但如果内部局势在2026年前后已现乱象，习近平还能否腾出手对外冒险？或者相反，他会不会孤注一掷对台湾动手以维持权威？这些未知数都为未来增添了更多变数。谈到可能颠覆中共政权的因素，除了人事和政治，本身具有象征意义的重大工程若出现危机，往往对民心与政权信心的打击更是巨大。这其中不得不提长江上的三峡大坝。三峡大坝是目前世界上规模最大的水坝工程，号称能抵御万年一遇的洪水。然而自从建成以来，它的安全性和种种负面影响就一直饱受争议。早在兴建之初，水利权威黄万里教授就曾预言三峡工程将带来12项灾难性后果。如今10数年过去，黄老预言中的前11项几乎都已应验，例如下游河岸坍塌、航运受阻、100万移民问题、泥沙淤积、水质恶化、生态失衡、地震隐患等等。一共只剩下最后一项，也就是他最不愿见到的一幕，大坝最终可能不得不被炸掉。尽管官方从未承认大坝存在生死攸关的危机，但近年来一些迹象令人不安。2020年夏季，超历史极值的长江洪水压境，三峡坝区一度承受了前所未有的入库流量，所幸涉险过关。事后有海外卫星照片显示，大坝疑似发生轻微变形，虽然中国专家解释那是正常弹性，但仍引发轩然大波。接着2022年，
又发生长江中下游罕见干旱，三峡库区水位骤降，显露出库岸滑坡的隐患。可以说，大坝正经历极端天候的反复考验。而在中国传统风水观中，三峡大坝更被一些术数家斥为斩断龙脉之举，认为此举逆天而行，终将折损国运。不管风水之说是否可信，三峡工程象征着中共治下人定胜天的骄傲。如果有一天它出现重大事故或结构性损毁，将在国内外造成极大震撼，上亿人口赖以为生的长江流域将陷入浩劫。而这样的灾难无疑会被舆论解读为天谴，把中共政权的威信彻底冲毁。难怪坊间流传着一句话：三峡若垮，中共必亡。可见三峡大坝早已超越一座水利工程的意义，而被看作中共国运的象征之一。如今各种征兆叠现，让人不寒而栗，不禁想，会不会真的有那么一天，假如北京的中央权威真的因某种巨变而示威，中国的政治版图将如何演变？有一种推想是，中国可能重回群雄割据的局面，各地区出现实质上的自治甚至独立倾向。而在这之中，广东这样的沿海发达省份被许多人点名，认为可能是率先迈向区域自治的领头羊。为何是广东？首先，广东历史上就是变革风气最先吹拂之地，晚清以来的多次革命运动，如辛亥革命、护法运动，广州都曾是策源地。民国时期，广东也一度成为军阀割据时代的半独立政权，由陈济棠等地方实力派经营自治。这片岭南大地民风开放，与中央朝廷的联系相对松弛。其次，广东经济实力雄厚，改革开放以来累积了巨大的物质基础和国际联系。若中央政府瘫痪，广东有能力自成一体，继续运转，反而那些财政依赖中央补贴的欠发达内地省份才更难独立支撑。再者，广东毗邻港澳，吸收了较多民主法治的观念熏陶，广东人对自由和自治的向往可能比内地其他地方更强烈。即便在严厉管控下，我们依然能从互联网舆论中窥见一丝端倪。有人半开玩笑地自称广东公投独立，虽然这类言论很快被删除，但它的出现本身耐人寻味。想象一种情境，当中央陷入瘫痪，各地军警各自为政时，珠三角地区的领导人为了维护秩序，很可能以地方自治的名义组建新权力架构，实际上脱离北京控制。这并非天方夜谭，100年前的中国军阀割据就是如此开场的。广东作为经济最活跃的区域，一旦带头先走一步，其他长三角、环渤海等富庶地带也可能纷纷效仿。如此一来，一个中央集权的中国将分化为若干实际上的区域政权，各自为政。从某种角度看，这或许是集权崩解后避免全面内战的幸运剧本，各地能相对平稳地过渡到自治状态，而不是陷入无政府混乱。不过，这种局面对习近平这样强调统一的领导人而言，无疑是无法接受的最坏结局。因此，未来几年广东等地与中央的关系走向，将成为判断中共政权是否江河日下的一个风向标。如果我们真的看到地方开始公然违抗中央指令，自行其事，那就说明天命真的降临到尽头了。从以上种种迹象与推演来看，2026年前后，中国内部确实存在巨变的可能性。当然，这些还只是围绕中国的剧本。此时此刻，让我们把视野放宽，看看世界其他地区正在酝酿的动荡与变局。或许巧合的是，它们与中国的巨变可能前后呼应，构成全球范围内的震荡。首先是中东的伊朗，这个拥有深厚文明底蕴的波斯国度，在21世纪的今天依然实行着严苛的神权统治。然而暗流涌动，伊朗社会对现政权的不满早已积蓄多年。早在2009年，伊朗就爆发过大规模的绿色革命抗议，此后经济低迷和制裁压力下，民众示威此起彼伏。2022年，一场席卷全伊朗的抗议风暴再次爆发，其导火索是一名年轻女子玛莎·阿米尼，因佩戴头巾不当，被宗教道德警察拘捕并离奇身亡，引发无数女性走上街头。女性摘下头巾，高喊妇女、生命、自由、
数十个城市响起反对独裁、要求自由的口号。这场抗争持续数月，尽管最终因当局镇压而平息，但全球看到了伊朗人勇敢抗争的决心。许多人将它类比为伊朗版的革命前夜。现任最高领袖哈梅内伊年事已高，他一旦离世或健康不支，伊朗可能面临权力真空和继承危机，届时压抑已久的反对力量或将乘势而起。展望2026到2027年间，伊朗极有可能成为全球瞩目的焦点。一旦伊斯兰共和政权被推翻，将标志着1979年以来伊朗革命的终结和新纪元的开始。这对中东地缘政治的意义非同小可。长期以来，伊朗奉行反西方、反以色列的强硬路线，支持着黎巴嫩真主党、也门青年军等地区代理人武装。如果新政权上台，伊朗与邻国乃至西方的关系都将被改写。也许我们会看到伊朗社会迎来更开放的风气，与沙乌地、阿拉伯等宿敌国冰释前嫌，甚至重新成为国际社会的正常成员。当然，革命往往伴随阵痛，谁也不能保证伊朗变局一定顺利，但可以肯定的是，中东正处于重组的前夜。一方面，美国近年推动以色列与阿拉伯国家的和解，阿以关系在改变；另一方面，如果伊朗这个区域大国出现革命，中东力量对比将发生剧烈震荡。难怪预言家们把伊朗革命列为2026年前后的重要事件之一。帕克的预言亦提到了伊朗，他的视野中清晰浮现波斯政权更迭的景象。试想，中国政局巨变与伊朗革命若在相近时间发生，那将多么富有戏剧性！两个相距遥远的古老文明几乎同时告别，各自延续了数十年的统治秩序。历史有时就是如此，充满巧合，又耐人寻味。将镜头转向西方，欧洲也正面临着自冷战结束以来最严峻的分裂危机。欧洲联盟一度被视为团结与和平的象征，但如今内外交困，出现了明显的撕裂迹象。先是2016年的英国脱欧公投，让欧盟失去了一个重要成员，也撕开了欧洲一体化信念的口子。随后，欧洲本土民粹与极右势力崛起，在多国兴风作浪。匈牙利、波兰等东欧国家与布鲁塞尔在司法独立、新闻自由等问题上争执不下，甚至被认为偏离民主价值。意大利、法国等大国的选举中，以欧反移民的政党声势日渐浩大，就连稳定的斯堪的纳维亚国家极右翼政党也正走向前台。种种迹象表明，欧盟内部的共识在流失，各国各顾自身利益的倾向在上升。除了政治上的分歧，欧洲社会还潜伏着文化和宗教的裂痕，这主要体现在欧洲原住民与穆斯林移民群体之间日益紧张的关系。近10多年来，欧洲接纳了大量来自中东、非洲的移民和难民，他们中很多人信奉伊斯兰教。多元文化政策一开始让欧洲显得包容繁荣，但当经济压力和安全事件发生时，社会矛盾便凸显出来。巴黎、布鲁塞尔、柏林等地接连发生恐怖袭击和社区骚乱，有的是极端分子所为，有的则是移民青年对歧视和贫困的不满爆发。2023年，法国就因一起警察射杀少数族裔青少年的事件引发全国性骚乱，大批移民背景的年轻人在街头纵火砸车，让整个欧洲为之震惊。这些事件加深了部分欧洲民众对移民群体的疑惧，也助长了仇外的极端民族主义情绪。于是，一方面穆斯林社群感到被边缘化和敌视，另一方面本地居民又觉得自身文化传统受到威胁。在极端情况下，这种双向对立可能引发更猛烈的冲突，甚至带有宗教色彩的对抗。有悲观的观察者警告，欧洲未来不排除出现新宗教战争的可能。当然，多数人认为这种说法过于夸张，但足以说明隐患之严重。经济和地缘因素也在撕扯着欧洲的团结。2022年爆发的俄乌战争大大改变了欧洲的战略环境。欧洲各国在支持乌克兰问题上表面团结，但随着战争持续，分歧开始浮现。东欧的波罗的海国家和波兰因为紧邻俄罗斯，更坚决反俄，而像德国、法国这样的西欧大国，民众对长期制裁和军援的耐心正逐渐减少。一旦战局胶着到2025、2026年仍无定论，欧盟内部可能出现两派，
一派主张继续强硬到底，另一派倾向寻求妥协停战，这将成为另一道撕裂欧洲的裂缝。此外，能源危机也在考验欧洲。自俄罗斯切断对欧天然气供应后，欧盟国家在能源问题上虽制定了共同方案，但私下里各自为政的现象并不鲜见。2022年的冬天，德国等富国砸下重金抢购天然气储备，引发较贫弱国家的不满。未来若再遇能源短缺，一些国家可能不顾他国而自行其事，例如限制能源出口或囤积燃料，重演疫情初期争夺防疫物资的一幕，进一步侵蚀成员国间的互信。综上所述，欧洲昔日那种你中有我，我中有你的团结气氛正日渐淡薄。展望未来几年，我们可能看到欧盟变得愈发松散无力，甚至不排除某些国家步英国之后尘退出联盟。欧元区和申根区也面临压力测试，如果经济再度陷入衰退，各国很可能为了自保违背共同体原则。毫不夸张地说，欧洲正站在团结还是分裂的十字路口。欧盟的解体不再是天方夜谭，而是许多欧洲人开始讨论的现实可能性。有人担心，一旦欧盟真走向分崩离析，整个欧洲大陆将陷入各行其事、缺乏协调的混乱状态，这对全球秩序也是巨大的变数。这种撕裂也许不是像2次世界大战那样的热战，而是一种慢性瓦解，政治上各行其事，社会上离心离德，文化上分庭抗礼。它将极大削弱欧洲在国际舞台的影响力，也让世界局势更添不稳定因素。除了人为的政局变动，未来几年另一个可能引发全球动荡的因素，竟是我们赖以生存的自然资源水。随着气候变迁和人口增长，全球许多地区的淡水供应正面临前所未有的紧张。科学数据显示，2025年前后，世界上1半以上人口将遭遇季节性或长期性的缺水困扰。水资源短缺不仅影响日常生活，更牵动粮食安全和能源生产。因此，各国之间围绕江河湖泊的争夺愈演愈烈，水战争的阴影开始浮现。非洲和中东是水资源冲突最明显的地带。举例而言，北非的尼罗河养活了埃及9000万人口，被埃及称为生命之河。但上游的伊索比亚近年修建了巨型水坝复兴大坝，打算拦蓄尼罗河水发电和灌溉。埃及担心这将严重威胁下游用水，一度扬言不惜一战也要捍卫尼罗河流量。尽管双方在国际斡旋下多次谈判，但迟迟无法达成长久协议。如果未来伊索比亚强硬推进蓄水计划，而碰巧逢上干旱年景，造成埃及水荒，埃及极端势力很可能推动政府采取军事行动，如空袭大坝等，那将是典型的为水开战。一旦这一先例出现，地区局势将极其危险。中东地区另一些河流也存在类似问题，例如土耳其在幼发拉底河和底格里斯河上建坝，引发下游叙利亚、伊拉克的不满。约旦河流域的水资源分配也是以色列、约旦、巴勒斯坦争执多年的焦点。如果气候加剧干旱，这些矛盾可能突破外交框架而演变成冲突。在亚洲、南亚和中亚，也有多条河川成为潜在火药桶。印度和巴基斯坦共享着印度河水系，虽然有历史悠久的分水条约，但随着克什米尔地区局势紧张和水量减少，印巴双方屡屡相互指责对方浪费或节流。谁都知道，印巴本就是一对宿敌，如果再因水问题激化敌意，后果不堪设想。再看中国和南亚其他邻国，中国掌控着喜马拉雅山脉众多河流的上游，包括雅鲁藏布江和湄公河等。中国在西藏地区兴建水坝，也引起印度和东南亚国家的戒心。尽管目前还没有酿成直接对抗，但未来水资源更紧缺时，不排除各国因争夺水源而爆发冲突。此外，气候变化导致冰川融化减缩，进一步削弱河流的稳定流量，也会让本就紧张的水分配变成你死我活的零和博弈。联合国曾经警告，21世纪的战争很可能将因水而起。更广泛的水危机与粮食、移民问题也在相互交织。撒哈拉以南、非洲和中东地区如果持续干旱，将有越来越多人无法为生，不得不背井离乡，迁往水源较充沛的地区。这种气候难民潮有可能冲击邻近的欧洲和亚洲国家，加剧地缘压力。一些内战的爆发背后同样有水资源因素的助推，例如达尔富尔冲突、
叙利亚内战在动荡前都经历了严重干旱和农业欠收，可见水资源短缺不仅可能引发国与国之间的战争，也会成为国内动乱的导火索，进而波及区域稳定。人类如果无法妥善管理这一最基本的资源，未来的冲突图景将会更加令人担忧。读到这里，您可能不禁感到有些压抑。从中国的政权危机、地缘革命到欧洲纷扰，甚至水战阴云，未来几年仿佛充满了动荡和灾祸。然而，历史的画卷并不只有灾难和冲突的色彩，往往在最黑暗的时刻，人类文明也在孕育新的希望。我们不能忽视另一个平行发生的重要进程，那就是科技的突飞猛进，正为我们打开一扇通往新世界的大门。近年来，人类在科学技术领域取得的突破令人目不暇给。如果这些趋势延续到2026年前后，我们可能会见证若干具有革命性意义的发明创造，彻底改变现有社会的面貌。首先要提的就是能源技术的飞跃。2022年底，美国科学家首次在实验室实现了核融合反应的净能量输出，这意味着人造太阳的梦想离现实更近了一步。众所周知，核融合被视为解决人类终极能源需求的圣杯。这种反应以氢同位素为燃料，几乎取之不尽，反应产物是无污染的氦气。一旦核融合技术成熟应用，人类将告别对石化能源的依赖，不再受制于能源短缺和碳排放问题。许多国家正投入巨资研发，目标是在2030年前后建成可发电的聚变反应堆。如果在2026年左右，我们听到某个团队成功点火运转了一座中型核融合装置，那将是科技史上的巅峰时刻，也标志着能源革命的开端。无限且清洁的能源不仅意味着工农业生产方式的颠覆，也将给国际政治带来深远影响。比如传统产油国的地缘地位下降，高油价引发的争端不复存在等等。除了能源，人工智慧的快速发展同样值得瞩目。2023年，全球掀起了一股 AI 浪潮，大型语言模型和生成式人工智慧技术惊艳世人。虽然现有的 AI 在某些方面仍有局限，但进步速度极快。有专家推测，在未来几年内， AI 有望通过图灵测试达到接近人类的智能水平。假如到了2027年前后，人类真的打造出一个通用人工智慧系统，它将彻底改变游戏规则。届时，医学研究可以借助 AI 更快找到癌症、艾滋病等绝症的治疗方案。复杂的气候模型或许能精确预测灾害，防范极端天气。经济和城市管理可以依赖 AI 优化资源分配，消除浪费。教育亦能因材施教，大幅提升人力资本素质。当然， AI 的发展也伴随风险，但如果善加引导，人机协作将开创一个生产力极大提高的时代。想象一下，未来的工厂里，枯燥危险的工作由机器人完成，人类可以专注于创意和设计。医院中， AI 助手帮助医生分析海量病例，提出最佳治疗方案，患者的存活率因此大大提升。这些都不是幻想，而是正在研发的原型。科技界普遍认为，2020年代中后期，我们将迎来人工智慧应用的大爆发，其带来的效率提升堪比当年的工业革命。这无疑也是新世界的重要特征之一。说到计算领域，我们还不得不提量子科技的新前景。2020年代初，科研人员已经研制出拥有数十个量子比特的试验性量子计算机，能在某些特定问题上远胜传统超级计算机。随着量子纠缠控制和纠错技术的进步，量子计算有望在未来几年取得量子霸权，解决传统算法无法应对的复杂难题。例如高难度的新材料模拟、密码破解、优化调度等，都将因量子计算的强大算力而取得突破。谁掌握了实用化的量子计算，谁就可能在下一代科技竞赛中夺得先机。通信技术方面，第6代移动通信技术，也就是 6G， 正紧锣密鼓的研发中。6G 网络预计将比 5G 快数十倍，实现真正的万物互联和毫秒延迟。这将带来虚拟与现实深度融合的全新体验，例如超高清全息通话、沉浸式元宇宙应用、无处不在的自动驾驶协同，都有赖于 6G 的高速率和低延迟。一旦 6G 在2020年代末开始部署，整个社会的连接形态
将再度跃升一个档次，人们的工作、娱乐和社交模式都会被重塑。在生物医学领域，基因工程和再生医学的进展同样振奋人心。自从人类基因组计划完成，基因编辑工具 CRISPR 问世以来，我们正逐步解开生命的密码。科学家已经能够修改致病基因，研发个性化的基因疗法。一些曾经无解的遗传病，如血友病、肌萎缩症等，如今透过基因编辑技术找到了治愈希望。再生医学方面，利用干细胞培育器官组织的技术日渐成熟，用人造器官来替换病变组织不再只是科幻桥段。这意味着人类寿命有望进一步延长，生命质量大大提高。试想，癌症不再是不治之症，老年痴呆可以被预防甚至逆转，那将是多么不同的社会。许多老龄化国家的困境将迎刃而解，人们在更长的寿命中依然保持健康活力。当然，新技术带来伦理挑战，但整体而言，生命科学的突破将让我们对生命的定义产生前所未有的理解，进而改变社会结构。再把眼光投向遥远的天空，2020年代也是人类重返太空的时代。美国的阿提米斯计划已经在2025年前后尝试将太空人送回月球。这次的目标不仅是插旗留影，而是建立月面长期基地。火星探测方面，多国正在为载人登火星做技术准备。如果一切顺利，2030年代初，我们就有望见证人类踏上火星的壮举。虽然载人火星之旅未必正好发生在2026年，但本世纪20年代中后期无疑是太空事业重要的蓄势期。商业航天的快速发展让载人太空旅行不再是超级大国的专利，私人公司已多次将乘客送入近地轨道并安全返回。随着太空技术成本降低，我们可以期待更频繁的太空任务。这意味着人类的活动范围首次真正迈出地球，进入新世界的另一重意义外太空。长远来看，太空资源的开发将为人类文明带来新的增长空间，例如开采小行星上的稀有金属，或在月球上开发大量的氦三燃料等等。虽然这些愿景尚需时日，但现在正是一切的起点。由此可见，2026年前后的几年，可能一方面是动荡不安、战云密布的关键时刻，另一方面又是希望萌芽、突破涌现的创新时代。我们仿佛处在一个旧世界与新世界的交界处，前方的走向未定，既充满危机，也蕴藏转机。这不禁让人想到历史上的某些关键年代，例如20世纪40年代，世界经历战火洗礼，却也催生了联合国体系和战后新的国际秩序。再比如18世纪末，封建王朝在革命风暴中倒塌，随之而来的是民族国家和民主思想的崛起。历史有其惊人的相似之处。今天我们面临的中共政权挑战、全球权力转移和科技革命浪潮交织在一起，很可能孕育出新一轮世界格局的重塑。那么我们该以怎样的心态来面对这个不确定的未来？或许最好的态度就是保持警醒，但不失希望。一方面要看到问题的严峻性，毕竟任何一个环节的失控都可能给无数生命带来苦难。国际社会需要比以往更紧密的合作来度过这场风暴。另一方面，也要相信人类的智慧和韧性。每当到了最危急的关头，人类往往能激发出改变自身命运的创造力与勇气。也许正是在种种危机的倒逼下，我们将加速采取行动，无论是缓和冲突还是发展新技术，去化解那些威胁文明的难题。最后，让我们回到开头列举的那些惊人预测。中共2026天命断裂也好，习近平2027消失也罢，这些未来场景最终是否会成真，现在下定论还为时尚早。同样，三峡大坝会不会出现异变？广东是否真的带头自治？伊朗的革命之火何时真正点燃？欧洲会否彻底决裂？这一连串问号只能交给时间解答。唯一可以确定的是，我们正生活在一个剧烈变动的前夜，种种征兆都在昭示着旧有的稳定格局正在松动，一个充满未知的新时代渐行渐近。或许若干年后回首，我们会发现2026年前后真的是历史课本上的分水岭，人类由此踏上一条全新的道路。希望那将是一条浴火重生之路，而非万劫不复之路。历史的大戏已然开幕，让我们拭目以待。
见证这段不平凡的时代篇章。就在不久前，被誉为新诺查丹马斯的英国灵媒帕克预告了2026年将有巨大的巨变，日本上空可能出现巨型毒气云，美中俄之间爆发一场间接战争，甚至国际领导人将面临致命危机。更令人震惊的是，这些描述竟然和古老的印度纳迪叶预言不谋而合，同时还有其他预言体系指向相同的时间点和地区。三重预言的惊人重合，到底是巧合还是命运的警讯？今天我们就一起深入这条时间轴，看看帕克是如何描绘即将到来的巨变，以及这些预言之间又如何互相印证。首先，我们从帕克的背景开始说起。帕克是英国知名的预言家与灵媒，因多次成功预测世界事件而闻名，被许多人称为当代的诺查丹马斯。他早在2015年出版的《来自宇宙的讯息》一书中，就曾写下过一段惊人的预测：未来某一天将出现一团巨大的有毒气体云，威胁到整个国家，并引发全球性的惊恐。当时这话听起来匪夷所思，什么毒气云竟能覆盖一国，引发全球恐慌？会不会只是比喻某种经济风暴或瘟疫？时间过去将近10年，没有人把这预言当真。然而在最近，帕克再次提到这个毒气云，而且说它极可能在2026年成为现实谱，而且地点就锁定在日本。帕克的最新灵视显示，日本周边海域恐将发生剧烈的海底火山喷发，从海底释放出巨量的有毒气体，形成一团足以覆盖广袤区域的致命毒气云。想象一下，火山不仅喷出岩浆与火山灰，还有无色无味却能夺走生命的有毒气体，如同幽灵一般在海面上扩散。这团毒云将随风飘向东北方向，飘过日本上空，甚至可能波及更远的地方。帕克特别警告，这团毒气云不只威胁日本本土，连俄罗斯、远东甚至阿拉斯加等周边地区都可能受到影响。一国之地笼罩在毒雾之下，人民无法呼吸，交通瘫痪，国际求援讯号四起。稀奇，这画面仿佛末日电影情节。但帕克煞有介事地提出了时间和原因，我们不禁要问，日本真的会面临这样的灾难吗？亦或这只是耸人听闻的灵异幻想？让我们更深入这个预言的细节。帕克并不是随口乱说，他的依据之一来自神秘的印度纳迪叶古老预言。纳迪叶是印度古文明遗留下来的一系列预言手稿，相传由先贤透过灵性洞察刻写在棕榈叶上，详载后世的重要事件。帕克透露，他翻阅了数百年历史的纳迪叶叶片时，竟发现上面记载着一个令他毛骨悚然的词汇——亚玛，音译亚玛。在古老的预言中，亚玛是一处将来灾厄发生的地名。这是什么地方呢？纳迪叶的预言手稿年代久远，当时没有现代国家的名称，但帕克凭借历史知识和直觉推论，认为亚玛指的正是日本古称大和亚玛透。也就是说，在印度古预言里，早已隐约提到了日本将有巨大异象出现，而对照帕克自己的灵视，两者不约而同都指向日本上空出现巨大云团的场景。一个现代灵媒加上一个古文明神谕，跨越时空，异口同声地警告日本将被毒云笼罩，这难道只是巧合吗？不禁让人背脊发凉。更让人细思极恐的是，帕克暗示这场灾难可能不是纯天然的。他提出一个惊人的可能性，毒气云背后也许潜藏着人为引发的阴谋。怎么会有人为的制造火山喷发呢？这听起来像是科幻小说的桥段。然而帕克提醒，我们正处于一个新型战争时代，大国角力不一定用传统的导弹和枪炮，也可能透过操纵自然来达成军事目的。换句话说，一场海底火山爆发，如果有人能推它一把，使其提前或更猛烈的喷发，表面上看是天灾，其实是精心策划的袭击。这就是帕克所说的间接战争的开端，以看似自然的方式对敌国造成毁灭性打击，却不留下开战的罪证。想象那画面，某个清晨，日本人惊恐地发现天空飘来一片诡异云层，没有火光，没有爆炸声，却带来致命毒气。一时间人心大乱，政府紧急疏散，经济活动停摆，全世界屏息关注。而幕后黑手
则冷眼旁观这场天谴，丝毫不用负任何国际条约责任。这是一种比核弹还可怕的攻击方式。过去人们传说过气象武器、地震武器，如今帕克的预言正指向这样的阴影。战争可能已经悄悄开打，只是用了大自然当作伪装。如果这是真的，那么2026年的日本将成为一场新型战争的第一战场。可怖的不是看得见的军队，而是看不见的毒云。在这场战争里，中美俄三大强权之间不会直接宣战对轰，取而代之的将是各种暗潮汹涌的间接对抗。帕克用他的灵视和占星知识描绘出2026年国际冲突升温的时间线。在2026年3月中下旬，世界局势将面临一个危险的引爆点。他引用印度占星术的推算指出，3月25日那天，太阳与土星呈现合相。在占星学里，这意味着巨大的压力和冲突能量聚集。帕克预测，从3月15日之后开始的那几周，国际政治可能出现戏剧性的危机事件。届时，某些大帝国的领导人可能会公开威胁，甚至拘禁较小国家的领袖。局势紧张到极点，甚至传出领袖遇刺的惊人消息。这听起来匪夷所思，但帕克提醒，我们已经隐约看到了这种苗头。例如，近年来国际上政变与暗杀的传言不绝于耳，几个大国在地缘冲突中扶植代理人，策动飓风般的政治风暴。在帕克眼中，2026年可能出现一次真刀真枪的高层斩首行动，不是全面开战，而是对个别领袖的精准打击。他甚至点出，中东某个集权国家的最高领导人可能会在这段时间遭到秘密的清除。这个暗示很容易让人联想到伊朗。伊朗的宗教领袖与政权稳坐多年，但近年来民间反抗声浪渐起。如果外部势力伺机而动，不排除真的对伊朗领导层下手。帕克特别强调，他先前对伊朗爆发革命、委内瑞拉政局巨变的预言正在逐一应验，所以对这类事件他有十足的信心。也就是说，在明年春天，我们要留意某个政权的首脑突遭不测的新闻，这可能就是世界引战升温的信号。那么3月危机之后，世界会爆发第3次世界大战吗？帕克的看法是，冲突会升级，但形式将是间接战争，也就是不宣而战，避开全面核冲突，而以局部代理人战争或隐秘袭击的方式进行。帕克指出，其实美国、俄罗斯与中国三方的对峙早就在地平线下酝酿了。他预见中国和俄罗斯将在暗中结成更紧密的军事同盟，联手对抗美国的影响力。这并非空穴来风，现实中近年来中俄走近、联合军演、能源同盟等等迹象显而易见。而帕克预言，在2026年，这种新冷战阵营会变得更加明朗，甚至正式化。美中俄之间不太可能直接宣战开打，但会透过各种代理冲突来较量，比如在第三国战场上一较高下，或是在经济、科技领域互相出招，甚至像前面提到的那样，利用天灾人祸达成战略目的。因此，我们也许不会在新闻上看到某月某日三国正式宣战的头条，但会看到此起彼伏的区域战火和离奇事故。这就是帕克描绘的间接战争图景。表面上世界各强国还维持着脆弱的和平关系，背地里早已刀光剑影，你暗算我，我反击你，只是都披着别的外衣。帕克进一步为我们标示了2026年最危险的一段时期。他提醒到，从4月中到11月中是全球动荡与天灾高发的极度危险周期。这段长达半年的时间里，世界仿佛进入多事之秋，各种动荡事件可能交织出现。我们可以推测，既然帕克说3月有政治冲突引爆点，4月至11月或许就是冲突发展和扩散的阶段。同时，自然界也不安宁。特别值得注意的是，8月12日这天，帕克点名这一天是非常凶险的出发点。为什么是8月12日？原来那天恰逢农历新月，而根据占星计算，木星、太阳和月亮将齐聚在巨蟹座，三大天体汇合在代表水与家的巨蟹座，再结合新月引动潮汐与地壳的引力效应，帕克认为这种天象可能对地球产生重大影响。他形容8月12日前后是一个必须高度警惕的时间窗，极端的自然事件可能就在那时候发生。我们不妨联想，
会不会就在那个夏末时节，日本海底火山突然剧烈喷发，毒气云随风浮现，或者是哪里出现大地震、大海啸，甚至是一场新的疫情卷土重来？虽然具体细节未知，但帕克的语气让人心头一紧，仿佛2026年盛夏将上演一场天摇地动的大戏。谈到这里，我们已经看见帕克预言的两大主线，其一是政治、暗战与刺杀阴云，其二是自然灾害连环爆发。更令人不安的是，帕克在预言中暗示，这两条主线可能并非独立平行的，而是交织在一起。也就是说，人祸与天灾或许相互交融，让局势更加扑朔迷离。我们之前提到毒气云可能是人为引发的灾害，这正是一个例子，天灾成为了战争武器。帕克还举了一个值得深思的例子，如果中国和俄罗斯结盟对抗美国，他们未必直接与美军开战，但可以在其他战场上牵制美国。同理，他们也可能针对美国的盟友下手。日本作为美国在亚洲最重要的盟国之一，如果遭遇毁灭性灾害，美国将腹背受敌，手忙脚乱。这样的间接打击战略价值极高，而成本低廉，难怪帕克会特别提醒日本的灾难可能是战争的一部分。换言之，2026年的自然巨变也许正是某场隐秘战役的兵器与硝烟。那么除了日本之外，帕克还预言了另一场重大灾难——南印度的超大海啸。他在灵视中看见，在2026年接近年底的时候，大约10月或11月，印度南部的沿海地区将遭遇一场毁灭性的海啸袭击，那将是巨大能量释放的结果，可能源自一次强震或海底板块剧烈移动。这项预警同样并非空穴来风，帕克透露，这个讯息其实是透过纳迪叶传达给他的。根据帕克的说法，印度教神奇湿婆 Shiva 在纳迪叶预言中提及了南印度的大水灾。湿婆是毁灭与重生之神，如果他透过叶片向后世示警，想必意味着一场惊天动地的灾难，同时也隐含之后重建的新生。纳迪叶的守护神与帕克的灵视再次对上号。南印度的确长久以来被认为有发生巨震海啸的风险。历史上，比如1881年马德拉斯的巨震，2004年印尼大海啸波及印度，南印沿海深知海洋无情。而帕克特别指出，年底前后印度洋将有不祥之兆，让人不得不联想到这场海啸预言。如果真有如此超级海啸袭击南印，对整个印度次大陆乃至周边国家都将是一场人道与经济双重灾难，也许数十万计的人将流离失所。我们只能希望这预言永远别实现，但听到这样精确的警告，不由得不心生戒惧。读到这里，你或许感到压力沉重，毒气云、暗杀、战争、地震、海啸，仿佛2026年被描述成一幅末日年鉴。然而，出人意料的是，帕克并没有给我们一副绝望的未来图景，反而在预言的最后给出了一丝光亮与希望。这也是帕克预言的一大特色。讲完灾难后，总会告诉人们劫难并不可怕，因为大灾之后有大生机。他相信这些灾劫其实是人类觉醒的契机。在预言中，他强调，有一种高于政治和自然的灵性能量一直在守护着我们。那些看似毁灭性的事件，其实不是为了终结世界，而是为了引发伟大的觉醒。什么意思呢？帕克解释，人类并非无能为力的受害者，每个人都拥有透过积极的意念、善行和灵性连结来改变未来的力量。如果我们能在面对灾难时保持团结、善良和正向的信念，集体的祈祷与意志可以减轻灾难的威力，甚至化解某些劫数。他甚至用了因果业力的概念，我们的正向意识可以抵消业力带来的负面效果。在帕克看来，人类本质上是光之生命，每个人在精神上都相连。当全球共同面临严峻考验时，只要我们不陷入恐惧和仇恨，而是选择灵性上的团结，那将成为改变周遭事件的最强大力量，胜过任何武器或阴谋。这番话听起来很玄，但也给绝望中的人带来一丝安慰。毕竟，预言的意义不正是未卜先知，以便让人们防范于未然吗？如果灾难注定降临，我们至少可以提前准备，心存善念，把伤害减到最低。
而如果灾难是上天给人类的考卷，我们用爱与团结去作答，或许就能改写结局。帕克相信未来并非钢铁铸成，一成不变，而是可以被我们集体的自由意志所影响。换句话说，预言显现的可能性越可怕，我们越应该以积极正面的行动来对抗它。就像黑夜越深，星光才越显得耀眼。这番黑暗中的希望论调，让人想到许多宗教和精神领袖传递的信息：危机即转机，破坏预示着重生。有意思的是，帕克并不是孤独地唱这出灾难与救赎的独角戏。近期来自世界各地不同背景的预言和占星消息，竟然罕见地一致指向2026年这个关键年份，仿佛众口一词地警告着什么。我们前面提到的印度古老纳迪叶预言算是一个。除此之外，被称为印度神童的年轻占星师阿南德，以及一位来自美国的基督徒预言者布兰登，也在不约而同地强调2026年的特殊性。如果说帕克代表的是西方灵媒传统，纳迪叶代表东方古老神谕，那么阿南德则是现代吠陀占星术，布兰登则带有基督信仰色彩，三个完全不同的预言体系，居然交织出相似的警讯，这绝对耐人寻味。先来看阿南德。阿比吉亚·阿南德是印度近年来走红的青年占星师，虽然年纪轻轻，因预言准确被称为神童，却多次预测国际大事，有惊人命中率。近期他在 YouTube 上发布了对2026年的最新预言，明确指出2026年将是全球400年一遇的重要转捩点。这可不是小事件的级别，而是几个世纪才出现一次的大变局。他特别点明了4个高风险地区：中国、日本、北韩和菲律宾，也就是说，亚洲东部是风暴眼所在。阿南德警告，2026年里的4月、7月和11月是3个需要特别警惕的关键时段，在这些月份里可能发生牵动国际局势的重大事件。他进一步解释，要留意中国西北与东北地区的动荡，这暗示新疆或东北亚局势、菲律宾的地缘安全，以及朝鲜半岛可能出现的巨变。如果北韩有什么关键变化，例如政权更替或挑衅行动，那影响恐怕不只局限在朝鲜半岛，而会波及整个亚太，甚至全球安全架构。听到这里，你是否发现阿南德和帕克的预警有许多共鸣之处？帕克说中国会和俄罗斯结盟对抗美国，阿南德也点出中国和北韩这些亚洲共产国家在关键名单里。帕克说日本有大劫难，阿南德也直指日本是高风险国。帕克提到3月下旬触发冲突，阿南德则将重点放在4月、7月、11月时间略有差异，但都认为上半年开始乱，全年都有大波折。在地点上更是惊人的重叠，东亚，尤其中国势力范围相关的地区，都被这两人高亮标注。两人方式不同，一个灵视，一个占星，却画出了相似的战力图景，令人不得不陷入沉思。难道2026年真有某种东方危机在酝酿？再看看美国的布兰登。布兰登·比格斯是一名具有基督徒背景的预言家，被称为守望者。他经常发布一些来自祷告和意象的讯息。在一系列分享中，布兰登同样提到了2026年前后世界将面临的巨变。他特别谈到与中国有关的象征性意象，例如他曾提及决策之谷 Valley of Decision 这样的景象，暗喻世界正走到一个抉择点，还谈到可怕的技术正在崛起，让人联想到高科技战争或集权监控。更耐人寻味的是，他也预警过澳洲、美国等地将感受到远方风暴带来的震荡。在近期关于2026年的讨论中，布兰登直接把焦点指向中共政权的命运。他认为这个庞大体制将出现结构性的动摇，甚至崩解迹象。而且布兰登的语气透露出一种宗教寓意，仿佛暗示上帝对集权暴政的清算时刻将至，中国将迎来历史性的转向。这与阿南德和帕克所提的中国动荡相呼应，只是角度一个从灵性审判出发，一个从星象风险出发，一个从地缘博弈出发，殊途同归，都把2026年描述为中共体制和整个亚洲秩序的关键年份。当三重预言出现如此罕见的重合，我们不得不细思其中蕴含的信息。3个不同文化、不同信仰背景的人，
宛如盲人摸象般，从各自角度触及了同一头大象，那头潜伏在未来的危机巨兽。这是纯然的巧合，还是冥冥中有股力量在通过不同的渠道向人类敲警钟？理性或许告诉我们别太迷信，可连科学家都说，1次是偶然，2次是巧合，3次就是必然。当帕克、纳迪叶、阿南德、布兰登不约而同把目光投向2026，投向亚洲，我们真的能置若罔闻，当作笑谈吗？或许上天在不同的语言中重复着同一个讯息，只等待有缘人去倾听。值得一提的是，这些预言者并非只带来灾难的吓人预告，他们也都提到了危机中的机遇。前面说过，帕克强调大灾有大觉醒，而阿南德则补充了另一层乐观视角。他指出，2026年可能是医疗、科技、数学等领域取得突破性进展的一年。换言之，人类在惊涛骇浪中不见得只有沉沦，还可能迎来创新的高峰。例如新疗法的发现、AI 技术的飞跃、基础科学的重大发现，都可能在那年涌现，为人类社会带来正面的改变。这听起来和帕克所说的伟大觉醒不谋而合，不管用什么词，其实都指向黑暗中的光明。布兰登作为基督徒，则相信上帝的计划自有慈悲的一面，动荡之后或许是信仰和道德重整的契机。可以看到，无论东西方的预言，最终都没有把人类推向绝境，而是给出了一条自救或被救的曙光之路。或许这正是预言存在的意义，提醒我们危机将至，但也告诉我们该如何面对，如何改变自己，去迎接新世界。说到这里，回顾我们刚刚描绘的未来图景，你是否也感受到了一种又怕又期待的矛盾心情？怕的是那些触目惊心的灾难与冲突场景，天空飘毒云，大地裂巨浪，刺客的子弹和阴谋的匕首都在暗中寒光闪闪。期待的则是人类或许能从中觉醒，科技文明再上层楼，迎来新纪元的曙光。2026年究竟是黑暗深渊还是黎明前夜，这可能取决于我们如何书写自己的集体命运。帕克等人的预言就像提前送到我们面前的一份考题，答案并非铁板钉钉，我们完全可以把预言当作警示，从现在起就加强国际合作，监控火山地质活动，预备防灾计划，甚至推动大国对话，避免冲突升级。同时，每个人也能努力提升自我的心智与灵性，用冷静理性对抗恐惧谣言，用善良团结对抗仇恨分裂。或许很多人不相信预言，他们会说，预言这种东西，信则有，不信则无。的确，历史上预言误判的例子比比皆是，我们不应该盲从迷信。然而，也有一些预言准确的令人头皮发麻，让人怀疑世间是否真有第六感或超自然信息场。帕克过去的成绩单上就有几笔漂亮的记录，他成功预见英国脱欧、公众人物离世、美国动乱等事件，他预告伊朗民众的反抗终将爆发，如今也逐步成真。因此，当他郑重其事地宣称2026有如此多劫难时，我们不能不将信将疑地提高警觉。当然，预言从来不是让人陷入宿命论的工具，恰恰相反，它应该激发我们的能动性。如果真的害怕预言成真，那就从现在开始做些什么来改变它，不是吗？正如帕克所说，人类并非任灾难宰割的羔羊，而是拥有自由意志的光之生命。我们完全可以选择相信更美好的未来，然后付诸行动去创造它。最后，让我们把目光拉回当下，现在离2026年关键时刻不到1年时间，日本富士山脚下依旧风光明媚，东京街头人来人往，人们或许还没听说过什么毒气云的可怕预言。远在欧亚大陆另一端，中东的局势仍在动荡，某些领袖正高坐宝座发号施令，全然不知自己名字是否已被命运写在了暗杀名单上。在华盛顿，在莫斯科，在北京，政客们继续着权力的博弈游戏，表面波澜不惊，暗地机关算尽，而我们这些芸芸众生正和平地度过每一天。有人期待着明年的计划和梦想，有人忙碌于眼前的柴米油盐。如果不是预言家的提醒，谁会料到云端上、星辰间似乎正酝酿着一场全球性的风暴？也许大多数人依然会选择将这些预言当成茶余饭后的谈资，一笑置之。但也许
在笑过之后，我们心里会多留个念想，未来1年要不要多长个心眼儿，关注一下火山活动和极端天气预警，要不要留意国际新闻里那些不寻常的蛛丝马迹，万一真的发生什么大事，至少我们不会太惊慌失措。预言的迷人之处就在于此，它让我们对未知的未来产生想象，既有恐惧也有希望。帕克的惊悚预言，辅以纳迪叶和其他先知们的印证，构成了一幅光怪陆离的2026年图景。我们无从确知这图景是否会成为现实，但我们可以从中学到谨慎与勇气。谨慎让我们提前防备可能的风险，勇气让我们即便身处风暴，也坚信人类的智慧与善念足以渡过难关。当巨型毒气云如果真地遮天蔽日时，我们要相信总有人会站出来寻找解毒的办法。当间接战争的黑手乱舞时，我们也要相信人类终究向往和平，不会让世界毁于一旦。让我们带着清醒而积极的态度走向2026年。毕竟，正如帕克所言，大灾难并非世界末日，而是新希望的开始。也许经过烈火淬炼，人类社会将蜕变出新的形态。我们期待着灾难预言最终被化解，人们在惊险中觉悟，在乱局中找到新秩序。当未来成为现在，我们回头再看这些预言时，希望能够欣慰地说，幸好我们努力了，改变了，而那些最可怕的场景没有发生。倘若如此，那将是全人类共同创造的奇迹。而如果不幸有部分预言真的发生，我们也已经提前做好了心理与行动上的准备，用爱和勇气去迎接挑战。无论如何，2026年的钟声即将敲响，一场可能改写历史的剧码就要开场了。我们每个人其实都是这场剧的参与者与编剧。现在就让我们怀抱希望，又不失警觉地走进未来，用行动去书写属于我们的结局。人类的故事将如何发展，信不信由你，时间终将给出答案。